以生命之外的身份去观察时间长河中修仙者的红尘情仇。末法时代、朱棣时代、黑暗动乱时代，所有的时代都有我的身影。而我唯一能做的事，就是亲眼看着曾经的故人死去，然后为他们送葬。宿主已沉睡1年，寿命增长1年，获得属性点+1。我陈长生对打打杀杀没有兴趣，我只想好好的睡觉，顺便送故人们最后一程。沉睡10年，曾经的村子已物是人非；沉睡100年，昔日的皇朝已经不在；沉睡1000年，随手种下的花朵已经成为无数修士争抢的灵药。沉睡10000年，原来养的小鸟已经变成了一方妖帝。老师，是您回来了吗？曾经的故人呀，如今的我该怎么面对你？该死的李瘸子，那假货骗我！10年沉睡结束，属性点到账。猥琐发育才是长生之道。10年了，战乱应已平息，念慈该回来了。请问念慈在吗？我不认识念慈，你找错地方了。这里不是念慈的家吗？或许他早已经不在了。长生，是你吗？不许欺负我娘！10年了，你还是和当初一样。为什么？分开后我被匪徒追杀，是他将我从死人堆里救回来。当时李瘸子说你买了一具棺材，然后我等了你3年。这3年来一直都是他照顾我，他对我很好。沉睡10年不过弹指一挥间，如今我容貌未变，他却已经30了。我们注定是2个世界的人了。小姑娘，你叫什么名字？告诉哥哥吧，他是娘亲的人。我叫李念生，今年6岁了。念生，真是一个好名字。我叫陈长生，以后可以叫我长生哥哥。你要去哪儿？我原来的房子不在了，我去李瘸子棺材铺那里住一段时间。娘，长生哥哥是你的朋友吗？不是朋友，是一位很熟悉的故人。念慈一听就是男子对心上人私下的称呼。那长生哥哥能找到他的心上人吗？不知道，或许他已经找到了。好了，爹爹快回来了，我们一起去做饭给他吃好不好？好。李瘸子，你的棺材有问题，我要退货。放屁！老子做的棺材从来没有人说不好。看来我真是大限将至了，陈长生那个死穷鬼怎么来找我了？李瘸子，当初你可是和我打包票说，如果棺材出了问题，可以来找你退钱。现在你这个样子，是想赖账吗？要钱没有，要命一条。这里有什么东西你看上的，尽管拿走就是了。李瘸子，你就不怕我吗？当初我坟上的土可是你帮我埋的。郎中说我最多还有3年的活头，无儿无女没想好，你觉得我在乎少活3年还是多活3年？为什么？自己给自己来买棺材的人我见过，但是兴高采烈给自己买棺材的我还是第一次见。对了，小子，有没有兴趣来我这儿当伙计，包吃住，不给工钱？学会了我这门手艺，你一生大概率饿不死了。李瘸子，你这条件也忒小气了吧？多少给点工钱呀？我死了，东西不都是你的？这巴掌大地方你也看见了，旁边这口棺材就是你的床了，正好你也喜欢睡棺材。你不是要教我做棺材吗？给我这书干什么？技多不压身，实话告诉你吧，白事一条龙我全会，你要学的东西多着呢。说得好，技多不压身。讲道理，棺材睡习惯了，睡床还真不舒服。寒来暑往，秋收冬藏，8年时间如白驹过隙。太平平月里白事不多，改善伙食的机会也少。至于积攒的那10个属性点，我全加在了防御上。李瘸子没死在第3年，他整整撑了5年。某天晚上躺进去后，就再也没能起来。长生哥哥，念生，跟你说过多少次了，我这里是棺材铺，你一个丫头成天往我这里跑，像什么样子？我才不管那么多呢，他们爱说什么就去说吧。而且现在瘟疫横行，他们哪还有心思来管我？我去给你做饭了，你快从棺材里出来吧，别整天睡在里面。瘟疫横行整整1年了，最初爆发时，念慈夫妇就染病去世，白事还是我帮忙办的。按照我沉睡的规则，间隔不能低于总寿命的1/10。8年过去了，
按理说我早该再次沉睡，可是念生这丫头现在举目无亲，我怎么忍心留她一个人在这世上？算了，早睡晚睡都一样，还是等着小丫头嫁人再说吧。长生哥哥，你是仙人吗？你这丫头说什么傻话呢？我要是仙人，怎么会看着你娘他们中瘟疫而死？你娘可是我很好的朋友。我今年14岁了，早就不是以前的小丫头了。不就是没给你买糖葫芦吗？实在是你那牙齿不能再吃甜的了，改天我带你去买。念慈，是我娘的小名。你是在怪我没有救你娘吗？不，我从来没有怪你。我娘死的时候，我从你眼里看到了伤心和痛苦。从小你就把我当妹妹一样照顾，我太了解你了。如果你有办法能救我娘，你一定不会看着她死的。这个秘密是娘在临终前告诉我的，她知道我……明天带你去抓兔子。为什么？当年你错过了一次，现在你还要做同样的事情吗？我希望亲手埋葬你的是你的子孙，而不是我。你明白我的意思吗？18年前我还未出生，那时他便已和我娘情投意合。可18年过去了，他的容貌依旧停留在20岁。他能活很久很久，久到凡人根本无法想象的地步。长生哥哥总是那么好骗，我又骗到你了。作为惩罚，你今天打算送什么给我？这是给你的生日礼物。长生哥哥，听说明天镇上会有仙人来选徒弟，我想去试试。仙人能活很久很久，或许那个时候我就能一直陪着你了。念生，仙人不是……长生哥哥，让我任性一回好吗？好，我答应你。我先回去了。长生哥哥，你有时间多出来晒晒太阳，不要老是躺在棺材里。长生哥哥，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人终被年少不可得之物困其一生？你这样做，何尝不是给自己添加了一道枷锁？仙人显灵了，瘟疫退了，多谢仙人救命之恩，多谢仙人。16岁之下，欲求长生者，可上前测仙缘。果然是极品水灵根，丫头，你可愿拜我为师？仙人修仙之后还能回来吗？当然可以，待你学成之后自可下山。另外，这里有些东西你可以交给你家中的亲人。仙人，这里面是什么？回家打开之后你自会知晓。你有1个时辰的时间处理家事，1个时辰之后我就要带你离开了。多谢仙人，且容我去处理好一些琐事。凡人那点羁绊断了便是。这极品水灵根属实万年罕见，若非我偶然经过临时起意，宗门就要错过这天大的机缘了。如此机缘，定不能让其出现半点意外。长生哥哥，仙人要收我为徒。长生哥哥，仙人要收我为徒。你真的想去吗？想。为了什么？为了长生。天下有很多人从凡人变成了仙人，但却从来没有仙人变成凡人，足可见长生路是一条不归路。若是有一天你走累了，你且回头一看，长生哥哥永远在你身后。修仙是一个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防人之心不可无。哎呀，仙人光临寒舍，真是令寒舍蓬荜生辉呀！这丫头有仙缘，她
未来前途不可限量。这一切都多亏仙人慧眼识珠。念生这丫头从小就调皮，以后就要劳烦仙人费心了。对了，不知仙人所居仙山是何处？若是有时间，我也好去拜访一下。南边万里之外有一宗门，名为玲珑宗，普通人30年也未必走得到。你若是想来，那便来吧。我此次出来有任务在身，我们要快点出发。长生哥哥，你的话我记住了，我一定会来找你的。恭喜发财，红包拿来，恭喜发。躲了这么久，出来吧。还不出来？是打算让我请出来吗？哦，看样子那个老女人是真的走了。这一天天的，不是在躲这个，就是在躲那个。会飞了不起啊！小爷睡个1800年照样可以飞。你最好别动念生的坏心思，不然小爷把你家祖坟都给挖干净。在这里停留了8年，容貌半点都没有发生改变。镇上已经传起了谣言，若是继续待下去，可就不是保养得好这种说法能糊弄过去的了。30年走不到，小爷不能走50年吗？我什么都不多，就是时间多。离开小镇已经20年了，念生留下的包裹里只有这本简陋的功法、1颗丹药和一些金银。这么多年过去，那颗丹药我依旧没有服下，不是因为不舍，而是刚拿到时我还如获至宝，可见识过这辽阔的世界后才发现，这不过是花1800两银子就能买到的江湖大陆货。修仙者也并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稀有。这20年里每天翻看，每一个字我都能倒背如流了。系统，这上面说3天之内能达到炼气1层的是天才，1天之内能达到的是顶级天才，1个时辰之内达到的是100年难出的天才。那像我这种花了20年才达到炼气1层的，是什么水平？提示：境界只是衡量实力的一个标准，但不是唯一标准。功法只是变强的一种手段，但不是唯一手段。这个时代的修行体系不适合宿主，但并不代表下一个时代的修行体系也不适合宿主。系统，下一个时代是什么意思？天下没有不灭的皇朝，修仙界同样也是如此。众生之所以认为某些东西会永久存在，只是因为它们存在的时间太短暂了。怪不得那婆娘听到我要拜访的时候满脸嫌弃。我总共花了50年才走到这儿，普通人运气不好，活到50都够呛。听说了没？李念生师姐仅仅入门50年就已经金丹大成，这惊人的天赋，连闭关已久的宗主都被惊动了。谁说不是呢？千年难遇的天之娇女啊！那么多青年才俊、天之骄子去求结为道侣，全被拒绝了。你们所有人加在一起都比不上长生。李师姐对长生大道的执念真是无人可比，不愧是我们修仙界最纯粹的修仙之人。本来还打算混进玲珑宗去看看他，现在看来完全没这个必要了，也根本混不进去。这家毫不起眼的无名棺材铺安静地开张了。3年了。请问有人在吗？施主，你怎么能躺在棺材里呢？棺材是死人睡的。我就想好好睡个觉。阿弥陀佛，多谢施主指点，是小和尚我着相了。想不到你人虽小，还蛮有悟性的嘛。说吧，小和尚，来我这棺材铺做什么？最近天佛寺和玲珑宗联手，降服了一位作恶多端的魔修，那魔修誓死不从，想买一副棺替他入殓。你有钱吗？我是开门做生意的，可不能做赔本买卖。我已经准备好了，现在就可以出发吗？要是再拖下去，那位施主的尸体就要发臭了。行，走吧。
们这些修仙之人都这么没人情味的吗？阿弥陀佛，施主，这世间的因果不是你我所能看透的。且不说他生前做了什么，这人好歹也是你们费尽心机才抓到的。杀人不过头点地，多少也得挖个坑给人家埋了呀。直接扔在这荒郊野外算怎么回事？这修仙界，我看就你这个小和尚还有点人情味。立碑需要知道死者的名字，还需要写上立碑人的名字。他叫什么名字？这位施主乃是天魔宗宗主，外号血魔老祖，具体姓名无人得晓。至于立碑之人，施主自行处理吧。小和尚受门规所限，不能为其立碑。行吧。施主，你的外号叫送葬人吗？是呀，我是卖棺材的，专门给人收尸和下葬，不是送葬人是什么？我的事情已经做完了，先走一步。以后还有这种差事，记得来找我。真是个奇怪的人，他身上似乎有一种让人说不出来的感觉。若不是替他整理仪容，想破脑袋也想不到这老魔头居然在牙齿上做了手脚。看着阵纹的走向，应该是储物类型的阵法。那血魔岛主如此处心积虑抢来的东西，里面绝对不简单。陈长生的修仙天赋烂到了极致，蹉跎50年光阴，他也才勉强达到炼气3层，这甚至比不上那些天才一顿饭的功夫。在认清现实后，他便将所有精力都转移到了阵法和炼丹上。他虽然只懂些基础，血魔老祖布下的阵法也极度高明，但这对于陈长生来说，并非无法跨越的鸿沟。因为阵法靠的是时间积累，而他最不缺的就是漫长的寿命。10年了，是时候了。伪灵根，我在这修仙界混了50年，这伪灵根是个什么叫法？原来不是功法，是血魔老祖的人物自传。这老魔头当初的资质，竟然是修仙界最低级的5行杂灵根。丹药、功法、阵法都无法提升灵根品质，但他却发现灵根吞噬灵根可以提升。靠着这种良性循环的吞噬，他硬生生逆袭成了一方大能。可惜这种逆天之法后来似乎出了大问题，而这一切的源头似乎都与一个名叫宁缺的人有关。加上疯狂杀戮引来门派围剿，记录到这里就断了。这血魔老祖真是个旷世奇才啊！这种稀奇古怪又丧心病狂的方法都能被他琢磨出来。系统，你说他多次念叨的人造灵根构想有可能实现吗？感觉非常有道理。宿主既然心中有疑惑，何不自己去寻找真相？别闹，这种危险的事情我怎么会在自己身上做呢？要是一不小心出了意外，那不就亏大了？而且我也不想像这个血魔岛主一样，一辈子都被人追杀。宿主，我的意思是说，你可以寻找一个最安全、最稳妥的办法。最安全、最稳妥，有这种办法吗？日积月累之下，未必不可以解决这个难题。有道理。时间看似软弱无力，还是神兵利器，都敌不过这时间的侵蚀。所有的事情在时间面前都会变得微不足道。至于人造灵根那些没攻克的难题，不着急。忙碌了3个月，现在要好好休息一下了。陈长生，今日贫僧一定要与你辩上个300回合。你好歹也是天佛寺传承人，众人口中的一星大师。若是让人看到你现在的样子，岂不是让人笑话？他们想笑就让他们笑去吧，就算他们把我捧上了天，也改变不了我输了20年的事实。听你这意思，今天还想和我辩法？那是当然，不和你辩法，我来找你干什么？
在我所认识的人当中，就只有你能和我在佛法上一较高下了。但话又说回来了，你这修炼天赋是真够烂的。20年前你是炼气3层，现在你是炼气4层，你这境界增长的速度也忒慢了吧？我真担心你某天一不小心就嗝屁了，到时候我找谁去变法呀？修行天赋又不是我能决定的，我能有什么办法？那你有什么办法？没有修炼天赋，我可以帮你啊。虽然不能改变你没有灵根的事实，但是延长寿命还是没问题的。你总是不告诉我你活了多，我可不想失去你这么一个朋友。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寿命这种事情不要看得那么重，一切顺其自然就行。今天我不想和你变法，我有件事情想请你帮忙。不帮，除非你同意我给你延长寿命。没问题，你如果帮了我这个忙，我就同意你给我延长寿命。什么事情尽管说便是，我一休大师保证办到。你来玲珑宗应该就是为了参加长生仙子接任长老的典礼吧？怎么，你也想去见识一下？不是，我想请你把这个东西交给长生仙子。你别告诉我你喜欢长生仙子，这个女人压根就对道侣的事情不感兴趣，你还是别白费功夫了。我看你还是早点死了这条心吧。只要你把东西送到她的手上就行，多余的话不用说。你若是办到了，我就同意延长寿命。先说好，东西我可以帮你送到，但我不能提你的名字。一旦被长生仙子的追求者知道这件事，你估计会死得很惨。小和尚，80年后见。70年，对于凡人是一生，对于修仙者，不过弹指一挥间。大前皇朝玲珑宗今日万仙来朝，只为庆贺一人接任长老之位，长生仙子。他在短短70年内突破元婴之境，速度之快闻所未闻。但最让人敬畏的是他那坚定不移的道心。不起争端，不结道侣，不恋权势。若问他苦修的目的为何，答案永远只有2个字：长生。念生，典礼快要开始了。师父，我不想当长老，我只想安静的修炼。你还是放不下他。我踏入修仙之路就是为了他，若是没有他，一切都将会毫无意义。 70年过去了，他现在已经成为了一个白发苍苍的老者。师父，你不懂，长生哥哥说过的话一定会算数。他说长生路漫漫，若有一天我回头，他一定会站在我身后。他说过，那他就一定做得到。好了，师父，长老之位我还是要接任的。哦，想通了。因为只有成为玲珑宗的长老，我才能获得更多的资源，更好的功法。我可不想在这条路上停下脚步，因为我知道长生哥哥也不会停下。这70年来，只有在提及陈长生的时候，他的脸上才会出现这样的笑容。可是，这如同泡沫般的幻想，究竟还能持续多久呢？长生真的是所有人都能触及的吗？但从来都没有修仙者能做到长生，更何况一个凡人。若有一天念生的幻想破灭，他坚不可摧的道心，恐怕会瞬间瓦解吧。这是一个无解的难题。上清观送琉璃丹2枚。天佛寺送佛经1本。怎么办？长生那家伙认死计，要是不把这木雕送出去完成约定，他绝对不肯让我给他延寿。拼了！就算回去被师父训斥，关上10年禁闭也得送。长生师叔，
失职，还有另外一份贺礼送上。天佛寺的礼已经送过了，这是他自己准备的。小和尚动凡心了，目标还是一心向道的长生仙子。这八卦起码得唠20年。有心了。年轻人爱搞花里胡哨，这70年里，长生仙子收到的所谓代表心意的礼物无数，哪一个最后不是被一把火烧了个干净？这种独特的动物形状，普天之下只有长生阁一个人会。他没有失约，他一直都在陪着我。东西我很喜欢，典礼结束之后，你单独一人来见我。记住，单独一人。是什么情况？长生仙子看上了一个筑基期的小和尚。感谢仙祖保佑，念生他终于想明白了。虽然这一休的辈分、实力和年纪都差了那么一点点，但这不是大问题。等天佛寺那几个老和尚退位，他的辈分自然就上去了。甚好，甚好。一休这小和尚天资不错，就是实力低了点儿。双修功法的事确实有点难办，玲珑宗好像没什么好存货。罢了，慢慢来。一休贤侄啊，你师父慧海禅师最近身体可好？回宗主，我师父身体安康，只是最近有所感悟，闭关清修，所以才让小僧代为前来。不卑不亢，果然是名师出高徒。你们年轻人的事情，我们这些老一辈就不干预了。100年之后，等你境界稳定了，记得来玲珑宗提亲啊！宗主，您误会了，我不是那个意思。那贺礼……年轻人做事不要这么婆婆妈妈的，更不要因为自己的实力暂时弱那么一点就不好意思。不是，宗主，您听我说。至于你师父那边，我赵德柱亲自去说。你们天博寺又不是没有劫道侣的先例，我和你师父认识300多年了，这点面子他还是要给的。完了，越描越黑，这下全天下的修仙者都要误会了。算了，等典礼结束和长生之师单独见面的时候，再跟他解释清楚吧。师叔，事情就是我刚才跟您说的那样，那个木条真的不是我的，这里原先真的是个棺材铺，你要相信我呀！陈长生这个王八蛋怎么突然消失了？这下我就是长了100张嘴也说不清了。一休，在。你想和我结为道侣吗？不想，现在不会想，以后也绝对不会想。这样最好。你如果敢有这样的想法，我就把你的光头从你的肩膀上摘下来。还有，从今以后，无论谁问你，你都不准提陈长生这个名字。若是你敢透露半个字，你的命可就保不住了。阿弥陀佛，小僧绝不吐露半个字。长生师叔不仅认识他，看这反应，绝对认识了很久。师叔放心，小僧保证不会透露半个字的。可是小僧经常来这里，若是有心人刻意调查，总会查到一些蛛丝马迹。到时候小僧该如何应对？你们之间的经历可以如实说，但必须隐去他的相貌和名字。若是有人硬要问他的称呼，你就说他自称送葬人。送葬人？小僧明白了，送葬人。那小僧以后还能再见到他吗？应该会吧，毕竟他是一个很念旧的人。一肚子的问题没人解答，看来唯一能解开这些谜团的方法，恐怕就只有时间了。陪念生丫头长大花了8年，走到玲珑宗花了50年，在小镇上又待了20年，80年的寿元，现在满打满算就剩2年了，即将开始沉睡，怎么也得给自己挖个好地方。啧啧，简直完美。
我怎么能想出这么聪明的点子呢？只要一下雨，上面那些松软的泥土就会冲下来，完美的糊在堵门着的石头上。等个1-2年，草籽发芽，占满杂草，这里人为挖掘的痕迹就会彻底消失。谁也别想打扰我睡觉。辰日前要做的第2件事，人造灵根。研究了血魔老祖的自传整整10年，总算搞出了这个稳妥的配方。系统，这方法真的能行吗？能不能行，宿主试一下就知道了。失败的结果，无非就是浪费你根本不在乎的沉睡时间罢了。也对，反正我有的是时间，就算失败了也没什么损失。修仙界根本没什么所谓的灵根，那不过是人体对某种属性的敏感度罢了。修仙就是改变自身属性的过程。既然如此，就把我自己当成药材泡酒吧。人造灵根果然可行，这下再也不用担心被那些大能抓去做研究了。长生的秘密绝不能暴露，在能对抗那些化神元婴期的老怪物之前，我必须要有自保之力。系统怎么回事？我沉睡前明明是炼气4层，各项属性都有提升，怎么现在一夜回到前放前，变成凡人了？沉睡期间，宿主体内灵力会缓慢向外扩散，失去灵力支撑，基础属性自然回归凡人标准。注：通过属性点获得的永久力量除外。罢了，炼气4层而已，凭我现在的上品木灵根，几天就能练回来。我陈长生定要再踏先路。呼，系统，我这91点防御力，在这修仙界能扛住什么级别的毒打？回宿主，筑基中期境之下的攻击形同刷杀，筑基中期可破防，筑基后期可致重伤，筑基圆满有死亡风险。真是天助我也！有了这株药，这次我一定能突破炼气9层。碰瓷儿呢？妖族，我这鸟不拉屎的地方连根灵气毛都没有，妖族跑来干嘛？陈长生在洞穴中发现晕倒的胡尔娘，并查看她手中的秘密。回春草，看这品相，起码有80年药龄了。当年顺手撒的一把种子，竟然突破了生长上限，还给我招来个炸门的贼。你不要吃我，我的肉是酸的。没吃过怎么知道是不是酸的？我看你长得挺水灵，吃起来口感一定很好。我不水灵，我一点都不水灵，我就是有点婴儿肥。其实我全身上下都是皮包骨，你要是吃了我，肯定会硌碎你的牙的。
不是不化骨？尸身百年不腐化为浆，千年不灭才为不化骨。那玩意儿水火不侵，刀剑难伤，以怨念为力，以血肉为食。要是真有那种不祥之物站在这儿，你现在连骨头渣子都被嚼碎了，还能在这儿跟我讨论硌不硌牙？晚辈有眼无珠，打扰前辈清修，还请前辈恕罪。沉睡80年，外界变成什么鬼样子都不知道，不如拿着小狐狸当个活地图。你怎么会一个人跑到这荒郊野岭来？你的族人……前辈，晚辈是流浪至此的。既然如此，你又无依无靠，不如跟着我，我可以护你周全。前辈，你是说让我跟着你？怎么不愿意？今夕是何年？这附近可有发生什么大的变动？如今是大前380年，此地一切安好，没听说有什么变动。不过晚辈听说东边300里之外的上清关近日有化神期的大能现世。当年那传送阵居然把我甩得这么远，念你是无意之举，本座就不追究你擅闯洞府之罪了。你走吧。啊，前辈，我就这么走了？前辈，你不打算收我为徒吗？那你还想干什么？留下来当干粮？可是这种情况，前辈你不是应该赐下机缘的吗？谁告诉你的？传闻中都是这样的呀，说大能出关，遇到有缘人必有造化相赠。都说狐狸狡猾，这么缺心眼的倒是头一回见。也罢，你我相遇即是缘分，那本座便赐你一些机缘。气沉丹田，一手灵堂。所谓筑基，不过是水到渠成之事。也不知道当年一休那5岁还尿床的小和尚说的这些感悟到底靠不靠谱。算了，随便忽悠几句，缘尽于此，你走吧。若是你再出现在我的面前，你的小命可就不保了。多谢前辈指点之恩。好险，差点露馅儿。防御力再高，攻击力为0，真打起来还真不一定干得过这小狐狸。36计，走为上。念生有了他自己的生活，我也该去寻找下一个能让我打发这漫长岁月的好地方了。陈长生，你给我出来！清风师兄，有什么事儿吗？长生师弟，你来上清关已经整整10年了，10年时间，你依旧在炼气9层徘徊。哎呀，师兄莫气。筑基这种事情嘛，急不得，慢一点儿总没什么大错嘛。人生的路这么长，慢一点儿挺好。我觉得我应该快筑基了。上品木灵根，全宗门的团宠，正常人5年就筑基了，你这家伙到底是要耐心到什么时候？你这不是慢不慢的问题了，你压根就没打算筑基吧？别人延长炼气期是为了打下坚实根基，你呢？一拖10年，你空有炼气9层的境界，可你连炼气7层的外门弟子都打不过，你到底想干什么呀？修道就是修道，要这么多目的干什么？另外，打架这种事情有师兄你就够了，多我一个不多，少我一个不少。师兄你还是莫要再为难我了。少在这给我打马虎眼。筑基这件事情是师父亲自叮嘱的，你突破也得突破，不突破也得突破。无量秘境马上就要开启了，师父他老人家亲自给你要了一个名额，这次你跑不掉。长生，你入我上清观有多少年月了？回禀师父，弟子入关已有10个年月了。10年前恰逢师祖出关，你正好路过上清观，师祖于茫茫人海中一眼就选中了你。当时我就看出你骨骼清奇，是难得的修仙奇才。当时师祖直接将你带回，说你与道有缘，破例赐于内门养在后山，不曾与我们相见。这些年来，时常惦记着你。哎呦，师傅，骨头要断了，您轻点儿。你是否与道有缘，为师不敢妄下定论，但你是否能给为师解释一下，后山那块放了300年的雷击枣木，为什么会变成一口棺材？师傅，小师弟完全是无心之举，您就原谅他这一回吧。
求师傅开恩。求师傅开恩。无心之举，我只给了他外围阵法的路线，核心阵法从未告诉过他。3年前那块雷击木还好好的，昨天我去看，它却变成了一具上好的棺材。陈长生，你好大的胆子！我很好奇，是什么样的无心之举，能悄无声息地破开我的大阵，将雷击木变成棺材？师傅，那块雷击木已经放了很久了，虽然材料可遇不可求，但对师傅您现在的境界来说，多少有些鸡肋了。那东西对我有没有用，我还用你来教？那是我留下来准备雕刻三清祖师的。外人入关，看到气势宏伟的三清祖师像，定会生敬畏之情。现在雷击木没了，你来告诉我这事怎么办？道在人心，三清泥塑即可。想让旁人懂我道门，何须外物？好，小师弟果然与道有缘。这22个字，尽显我道门风采。好，好，好！哼，悟性尚可，但实力却是狗屁不如。雷击木的事暂且记下，若是不能在无量秘境筑基，小心你的腿！现在赶快给我滚！看到你们就心烦。也就只有我元神上的徒弟才能写出如此有道韵的对联。看看这字，贴画银钩，气度不凡，一般人哪能写出这字呀？慧海秃驴和赵德树那个王八蛋，等长生筑基之后，定要杀杀他们的气焰。修道1000年，居然还没有一个徒孙看得透彻，有意思。师兄，你的灵力在后些，风力太大，都让我无法专心看书了。长生，你整日捧着书本，到底都在看些什么书？只要是书我都喜欢看。我不但喜欢看书，我更喜欢看这世间的每一件事物，所以我选择先看这世界。那你看了这么多书，这些书对你有帮助吗？当然有。如果不看书，我怎么能解开师傅的核心阵法？师兄！哈哈，小师弟，你有所不知，师傅他老人家可是阵法大师，藏经阁里的阵法可都是他老人家写的。师兄说笑了，师傅并不擅长阵法之道，藏经阁怎么会收录师傅的阵法呢？说话真伤人，好歹我也是你师傅，元婴境大能，你一个炼气9层有什么资格点评我？既然藏经阁当中没有收录师傅的阵法，那你是怎么破阵的？就算师傅不擅长，那也不是你一个炼气9层可以参悟的呀。师兄说的没错，按照常理，我自然参悟不了师傅的阵法。但师兄却忽略了一个道理，那就是天下间所有的事都是有迹可循的。师傅有所涉猎的乃是五行阵法一脉，在阅览五行阵法一脉的书籍时，我还发现了师傅当年留下的笔记和感悟，因此我对师傅的布阵习惯有了一些了解。明月，你掌管藏经阁，咱们上清宫有五行阵法一脉吗？我虽然没有小师弟博闻广识，但是藏经阁的大致分类我还是知道一些的。没听说过五行阵法这一脉啊。二师兄当然不知道了，二师兄看守藏经阁是在30年之前，但五行阵法早在50年前就被撤出藏经阁了。小师弟，你别告诉我你去了书府。二师兄果然慧眼如炬，我确实去了书府。那地方我刚入门时去过几次，甚至还在里面翻到了凡人的想见画本《金瓶梅》，确认大多是无用之物后，我再也没踏足过。他居然跑去那里。小师弟，你该不会把书坟里的书都看完了吧？明月师兄莫要说笑，
师弟我才入门10年，何谈看完？呼，那就好。不过我已经看了3/10了。3/10？书坟里书籍的3/10，恐怕有40万之巨吧？没有这么多，书坟里共有藏书983521本。这些年来，我一共看了286385本，勉强有3/10吧。师弟，你说的五行阵法一脉，我好像听师傅说过，这是200年前某个宗门的看家本事，只不过后来被淘汰了。既然如此，那藏经阁之中收录的应该也就是五行阵法的基础和一些介绍，你凭借这些就能破了师傅的大阵？当然不是，我刚刚说过，师傅他老人家传承于上清观，而且不擅长阵法。在这样的情况下，师傅大概率是无法自创阵法的，所以师傅他老人家的阵法本事都来源于上清观的藏心阁。我在书坟当中看到了五行阵法的典籍，得到了他老人家自己对阵法的一些见解。我终于明白师傅是如何将9宫八卦阵和北斗阵如何在一起的了，其中是借用了五行阵法的破阵而入。在知道了阵法如何布置后，我再次开始尝试，花了1年半的时间完成了棺材的制作。这就是你说的棺材？师傅，您的雷击木死得真不冤啊！这混账小子，为了把我的极品雷击木劈成棺材，居然整整磨了8年，我都不知道该夸他有恒心，还是该骂他死脑筋。凡人寿命不过100余年，这小子，他是真就一点都不担心自己的寿元耗尽啊！哎呦呦，这不是元神上人吗？50年没见，你居然突破到了元婴中期了，真是可喜可贺啊！有话说有屁放，贫道不想和你这种粗俗之人有过多的交流。虽然我的境界比你高那么一点点，徒弟也比你的徒弟厉害那么一点点，但你也不能因为这么点小事儿整天生闷气啊！我知道你眼红我收了一个好徒弟，200岁不到就已经是元婴后期，如果实在找不到，凭借咱俩的交情，我高低得帮你找一个。呸！谁稀罕你那个破徒弟啊？老子有更好的！你徒弟不是200岁不到就元婴后期了吗？我的徒弟100岁之内就能达到元婴后期，你等着吧。不行，越想越气。清风，等一会儿你带着你师弟他们进去，我再去和赵德求那个王八蛋理论一番。赵师伯和师傅是过命的交情，他们俩这斗嘴的戏码我都看了150年了。师兄，不是说玲珑宗有一个叫长生仙子的天才吗？怎么没有看到他的身影？长生仙子去大千国边境了。不只是长生仙子去了，就连天佛寺的一休禅师也去了。一休是禅师？一休禅师是天佛寺的继承人，也是大前皇朝仅次于长生仙子的天才。他100岁出头便已经达到了金丹后期，据说是最有望超过长生仙子的人。当初那个胆小心善、隔3差5就跑来找我变法的小和尚，不过是睡了一觉，如今竟然也成了独当一面的一休禅师了。师兄，那他们去边境做什么？还能做什么？当然是与夜月国开战了。夜月国作为妖族之国，每过200年便会与大前皇朝打上一场。虽然大前皇朝多次获胜，但也始终消灭不了他们。最近也不知是怎么了，夜月国居然提前发起了国战，距离上次大战也才过去170年，提前了整整30年，确实让人有些费解。那是修士，夜月国突然提前发动战争，总觉得有些隐隐的不安。你就别想了，这等国战只有金丹境以上的修士才有资格参加，暂时还轮不到我们操心。等你达到金丹境，国战恐怕早就结束了。无量秘境马上就要开启了，快和远山进去吧。长生师弟，这是哪里啊？我这位九师兄今年才13岁，虽是难得的水火双灵根，性格却是在上清宫里出了名的胆小。远山师兄，你好歹也是筑基中期的高手了，不要这么胆小好不好？长生大哥，你又不是不知道，我3岁就被师父带到上清观了，每天除了修行就是修行，对于外面的事情，我哪有你了解啊？那你肯听我的吗？我当然听你的呀，
你去偷师傅的雷击木的时候，还是我给你把风的呢。既然听我的就好，那我们现在开始采花吧。采花？长生大哥，我们采花干什么？酿酒呀，这里应该是无量秘境当中的百花海，4去必息的花都可以在这里生长。我在古籍中看到过一种仙酿，名为百花酒。如果能在这里酿造出百花酒，不仅能提升我们的实力，还能在关键时刻救命。以前因为条件太苛刻，我一直没酿出来。现在这可是天赐的良机啊！可是，师傅是让我们进来寻找机缘的。根据无量秘境地图显示，从这里往东走30里，有一处残破的青铜古殿。古殿里有你所说的机缘，但需要经过残酷的考验。我知道这个消息，其他人也知道。现在有2个选择：第一，去青铜古殿接受考验，和其他门派的弟子争个你死我活，随时有丢命的风险；第二，留在这里陪我酿百花酒。师傅和3师兄都好酒，有这等绝世仙酿奉上，他们高兴还来不及，我们肯定受不了什么责罚。在这残酷的秘境中，众多修士正为了机缘厮杀，而陈长生和远山的日子却过得异常悠闲自在，与外界形成了鲜明的对比。长生大哥，你快来看，这是什么？怎么了？长生大哥，这里有块带花纹的石板。这东西体积似乎不小，挖出来看看。长生大哥，这是什么文字？我怎么看不懂呀？你当然看不懂，因为这是2000年前的文字。啊，2000年？大前皇朝才建立了1800年，这具棺木是大前皇朝之前的东西。闭嘴！这种文字我也只是在古籍中认识过一些，有些字我也不认识，让我仔细想想。原来是这么回事，我们真是走大运了。上面写了什么？一个人的生平：无自幼修行，18岁时战3981场，胜756场，负3225场；80岁时战4498场，胜1325场，负3173场；200岁时战1650场，胜985场，负780场；500岁时战130场，胜115场，负15场；1000岁时9战9胜，蓦然回首，天下再无敌手。唉，生平求一敌手而不可得，诚寂寥难堪也。偶寻得一处洞天，欲孤独终老，然再三思量，终另选他地，不愿一身传承断绝，特葬石棺于花海之下。长生路漫漫，非心诚者不可得。唉，长生大哥，这人也太厉害了吧！一辈子居然打了这么多架，不过为什么他越到后面打得越少呢？这还用想，当然是因为随着岁月的流逝，能和他交手的人已经不多了呀。啊？为什么呀？他1000岁的时候，那9场战斗一定是惊天动地的战斗，9战9胜。虽然只是简单的4个字，但却怎么也隐藏不住他的兴奋。想必这9场战斗，定是他一生中最满意的战斗。长生大哥，既然那位前辈留下了传承，那这里为什么没有设下考验？谁说没设考验？整个无量秘境就是最大的考验。面对那种取之不尽的金山，谁还会关注这毫无作用的花海呢？忘了初心的人，又怎么会停下脚步看一看？打开看看，说不定有线索。好。得此机缘，证明尔等尚未被外物所迷惑。无善拳法，此套拳法蕴含了吾之毕生所学。此拳法不重招式，而重于意。万年迎战9人，9拳出，
9人败。太厉害了！这就是真正的神吗？神亦会陨落，拳法可以输，但拳势不可弱。一拳打出，定要叫对手肝胆俱裂。敢问前辈尊姓大名？世人称吾拜仙尊。多谢仙尊赐下机缘。敢问此拳法叫什么名字？在我手中是我的拳法，在你的手中便是你的拳法，故拳法无名。长生大哥，我结丹了！炼气9层，不，我竟然不知何时已经达到了筑基圆满，距离结丹只有1线之隔。长生大哥，这是怎么回事？我怎么1个时辰不到就结丹了？不是1个时辰，我们在里面起码度过了2个月。2个月？有这么久吗？当然有。你忘了挖出棺椁时破坏的花朵，无量面境灵气再充沛，没1-2个月绝对恢复不到这样。那如果已经过去2个月了，我们是不是马上就要离开秘境了？估计快了，走，快点收拾东西，搞不好马上就会被排挤出去。别愣着，里面可还有我辛苦酿造的10坛百花酒。啊？怎么回事？师傅和大师兄怎么没来接我们？六师兄在那边，走。六师兄，怎么只有你一个人来？师傅他们呢？边关告急，师傅和大师兄他们2个月前就已经赶赴边关了。你们2个看样子都有不小的收获，这样我也放心了。接下来这段时间，上清关由你们执掌，看好家。六师兄，你也要去？军情如火，我必须立刻赶去支援，你们保重。六师兄向来是出了名的稳重，能让他如此失态急切。边关到底发生了什么可怕的事情？师傅、师兄，你们可千万要平安。还有那个小和尚和那个傻丫头，世事无常，只盼大家都能安好。20年间，大前皇朝与夜月国爆发旷日持久的血战，上清观半数力量被抽调。第5年，连闭关的化神老祖也奔赴边关。昨天说的事，你考虑的怎么样了？不行。为什么？10年前你亲口答应我，等你看完书坟里的书，就准许我去边关。现在书坟里的书已经被你看得一本不剩，我为什么不能去？你可别忘了，师父不在，我才是上清观的代理观主。20年了，原先那个什么事儿都要跟在我屁股后面问的小屁孩，敢跟我拍桌子叫怼，拿身份压我了。长生大哥，你还能笑得出来吗？7师兄死了，5师兄瞎了，最疼爱我们的大师兄断了1条手臂。我现在已经是金丹后期了，我可以帮到他们了。我真的不想再看到师兄们出事了。边关的战局比想象中还要惨烈，连元婴期的大能都战死了10多位，金丹期去参战，也不过是高级一点的炮灰罢了。这气息，走！三师兄，三师兄，三师兄，传观主令，从现在开始，我就是上清观观主，九师弟宋远山为上清观副观主，传令下去，上清观大小分观全部往西后撤3000里。三师兄，师傅呢？师傅他们呢？夜月国不知为何，元婴期大能突然暴增1倍以上，师傅被3位元婴后期围攻，最后陨落在凤凰山上。突然遭到埋伏，是大师兄。大师兄拼着自爆，硬生生把我送了出来。大前皇朝战败了，以边关为起始，割地5000里，赔偿给夜月国。那师傅的尸体呢？你为什么不带回来？你是想眼睁睁看着师傅的尸体被人炼制成傀儡吗？说话呀！再摇，三师兄就要被你咬死了。你伤到了根基，我本领有限，
救不了你，只能吊着你的命。夜月国的攻势如此之猛，他们的目标绝对不会只是区区5千里，他们想要吞并整个大前皇朝。远山天赋不错，就是还有些孩子气。这50年，你要好好教导他，上清观的未来就在他身上了。宋师兄，我走了。长生，你要干什么？我去给师傅和师兄他们收尸。那口雷击木棺材也是我提前为师傅预备的，现在正好用上了。我们修仙就是为了长生，世人都以为便能得到大逍遥，殊不知长生才是最大的痛苦。师傅他们脱离苦海了，我们应该为他们高兴。三师兄，你说修仙界有一个神秘的存在，专门给寿元已尽的人收尸，一旦他出现，就意味着死亡。没有人知道他的名字，大家只知道他叫送葬人。对此，我只想说，送葬人没有你故事里说的那么恐怖，他呀，真的只是一个卖棺材的。长生大哥，你还会回来吗？我为你们每个人都做了一具棺材，等你们用到它的时候，我会再回来的。悠悠岁月10年，3岁的远山变成了13岁的少年郎，每个人都在变。可是整整20年过去了，我再次回到上清观，长生师弟的眼神竟然依旧像他刚来那天一样清澈见底。远山，过段时间你对外宣布一个消息。什么消息？就说上清观的关门弟子陈长生修炼时不慎走火入魔，暴毙而亡。为什么？长生大哥他明明活得好好的，他还要去接师傅回家呀！照我的话做就是了。长生他有他自己要走的路，上清观与他的缘分已经尽了。这个时候宣布死讯，是不想上清观拖累他，也是在保护他。师祖总说，能入道门者皆是六情缘浅，却又重情重义。旁人不懂他，我们不能不懂他。一场跨越5000里的送葬之旅就此拉开序幕。我那爱面子的师傅呀，你平生这么爱面子，死都要死得风风光光，现在又怎么会允许自己的尸骨抛洒在异国他乡呢？就让我这个做徒弟的带你回来吧。师徒一场，这次就不收你零食了。都给我听好了，人族入场必须交3枚铜钱，少一个子儿直接剁了喂狗。人族交钱。哎，好嘞好嘞，2位军爷辛苦了。感受着这城里若隐若现的灵力波动，没有显露修为果然是对的。随便一个边关小城都有金丹修士坐镇，夜月国怎么会突然变得这么强？幸亏这5年我没有御剑飞行，而是一步步走过来的。一个人族金丹在这天上飞，简直就是活靶子。公开选婿的都可以去碰。听说了啊，可那跟咱们有啥关系？就咱俩这血脉，有资格当妖王的女婿，没资格去凑个热闹也不错嘛。听说这次狐族为了巴结妖王，准备了一具元婴境傀儡作为贺礼呢。元婴境傀儡？你该不会是喝多了开玩笑吧？这傀儡是狐族从凤凰山弄来的人族修士，当初为了杀他，狐族可是出动了3位元婴后期老祖呢。师傅呀，我花了整整5年时间徒步走到这儿，刚一落地你就给我出了这么大一个难题。狐族可是夜月国的强族，3位元婴后期，我一个人也打不过人家呀，这该怎么把你弄回来？我现在的实力跟人家硬碰硬，无疑是鸡蛋碰石头，看来只能智取了。等等，狐族要把师傅当贺礼送给妖王，那如果我成了妖王女婿，是不是就有机会名正言顺把傀儡要过来？虽然这想法听起来有点荒诞，但理论上好像没什么问题啊。启禀妖王，公主她逃跑了。废物，那还不快派人去找！若是我女儿掉了一根狼毛，你们统统劈头来见！哼，这么喜欢嫁人，你们自己去嫁吧，本姑娘可不奉陪了。到底该用什么当聘礼呢？夜月国的公主招夫婿，要想俘获这美郎芳心，实在头疼。我除了一表人才的相貌和学富五车的知识之外，真是再也拿不出别的东西了。救命！前辈救命！他们要杀我！不是，这种情况你不是应该英雄救美吗？你就这样直接跑了？难道连一丝丝好奇心都没有吗？不是你赖着我干什么？前辈，他们2个要杀我，还请前辈出手相救。呸！
少用这种拙劣的演技来骗我，他们根本就不是来杀你的。想要杀人的人，哪有只追人不动手的道理？你再看看你身上，到处都是法宝。你一个筑基境修士，有这么多好东西，合理吗？你指定是哪个大户人家的小姐偷跑出来，他们是来带你回去的。这人谁啊？我绝对不认识他。仅仅在远处看了一眼，就能分析出这么多东西，分毫不差。他的脑子到底是怎么长的？既然被你看出来，那我也就不装了。他们的确是来带我回去的。我被抓回去，最多也就是责骂一顿，然后关几天禁闭。但你就不一样了，如果你不带我逃离他们的追捕，我就说是你将我诱骗出来的。到时候你觉得我家里会怎么处理你？别白费力气了，这道如影随形符可是元婴期修士炼制的，你一个小小的金丹是绝对解不开的。你与其在这浪费时间，还不如跑快点。追我的可是2个金丹后期，我们快要被追上了哟。这位姑娘，我不想掺和你的家里事，更不想和你有什么纠缠。先前的事情我可以一笔勾销，你不要再缠着我了，好不好？我想怎么做就怎么做，你能把我怎么样？有能耐你就打碎我身上的防护罩呀！既然你这么不识好歹，那你可就别怪我了。这是上清观的血盾，你是人族。恭喜你猜对了，不过没有奖励哟。大哥，一个金丹中期怎么会使用这么高明的盾术？还有，咱们夜月国的腹地怎么会出现来历不明的人族？现在怎么办？什么怎么办？还不快去追！公主被人族带走，要是出了差池，我们就等着被灭族吧！阵法器，你想干什么？我告诉你，如果我出事了，你的下场会比死还惨。我本不想招惹是非，但你自己凑上来，这可就怪不得谁了。就凭你这破阵法，也想困住本姑娘，做你的春秋大梦去吧。你对我做了什么？没做什么，就是压制了一下你体内的血脉而已。你说的很对，这个阵法确实很破，因为这是我从一本古籍当中看到的残阵，修修补补之后也勉强能用。它的功效很简单，那就是压制妖族的血脉，让其现出原形。不可能！如果人族有这样的阵法，大前皇朝早就拿出来用了。哎呀，你这妖族丫头怎么一点常识都没有呢？这种类型的阵法当然是有限制的呀。古籍中的大阵可以对金丹期的妖族有用，但我补全的残阵只能对筑基期的妖族起效。而且你也看到了，这种阵法脆弱得很，稍微一碰就会散架。你刚刚要是不把机会浪费在放狠话上面，直接动手，结果可能就不是这样了。解开禁制的方法是什么？想都别想，我不会告诉你的。有胆量你就杀了我！我当然没那个胆子杀你，但我可以把你的毛给剃光。你敢？我为什么不敢？我告诉你就是了，你这个人怎么这么坏呀？你这身家还蛮丰厚的嘛，一般的元婴境修士都未必比得上你。这家伙一看就来头不小，这些法宝上十有八九被留下了神识标记，绝不能轻易拿出来用，放进系统空间最稳妥。有了系统的绝对格格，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也查不到我的踪迹。东西都给你了，现在你可以放我走了吧？如果你还嫌不够，我可以给你更多。我爹是……我不想知道你是谁，我也不想知道你爹是谁。你如果不说，我办完我的事情之后，自然会将你放了。但如果我知道了你的身份，你可就只有死路一条了，你明白吗？
为了灭口，我什么都干得出来。明白就好。接下来，我给你做一点点小改造，保证让你改头换面。你说什么？月儿被一个人族带走了！皇上息怒，属下无能，没能保护好公主。竟然有人用如此恶毒的手段屏蔽天机！哼，跟丢公主，这是你们的失职，自己下去领罚吧。多谢老王，多谢老王。龟老，这件事你怎么看？老朽觉得这件事情绝不简单。月儿被人带走之后，老朽第一时间就尝试推演她的下落，但是月儿的行踪似乎被一股强大的力量给掩盖了，推演出来的结果只有混沌一片。这种蒙蔽天机的手段，绝非区区一个人族金丹期修士可以做到的。龟老言之有理，刚刚我也推算了一番，同样发现天机混沌无比，能干扰天机的存在，起码也是化神期的修士。带走月儿的人，看样子是有备而来。若只是简单的绑架勒索，这件事情或许会简单许多。但我更担心，带走月儿的人是冲着那件事来的。我们夜月国一举攻下大前皇朝半数国土，军中平白无故多出了这么多高阶修士，很难不让人起疑心。更何况妖族内部似乎也并不是那么团结。是只是剑齿虎一族吗？狐族最近也异动频频，他们似乎已经察觉到月儿才是所有事情的关键。哼，既然他们这么想玩，那就陪他们玩玩吧。正好借此机会，让他们清楚地知道，谁才是这夜月国真正的王。这妖族的皇都看起来和人族的地方也没什么区别嘛。松口！不送！你还我洁白如雪的狼毛！和你说过很多次了，这墨汁是我特制的，根本洗不掉。要想恢复毛色，唯一的办法就是把你的毛全部剃光，然后等新的毛重新长出来。另外，看你这么难过，我就大发慈悲给你起个名字吧，以后就叫你小白，以此来祭奠你那已经消失的洁白如雪的毛色。太欺负狼了，你给我等着！对了，当初夜月国和大前皇朝开战，大前皇朝的修士被打得溃不成军，但我听说玲珑宗的长生仙子和天佛寺的一休禅师在你们境内消失了。如果能杀早就杀了，谁能想到你想套我的话？只是随便问一问，你不愿意说就算了。真的只是随便问问？你用的血遁术乃是上清观的不传之秘，非内门弟子不可学习。天佛寺、玲珑宗、上清观这三大宗门可是大前皇朝的顶梁柱，彼此之间同气连枝。你突然问起这两人的下落，你觉得我会相信你是随便问问？你很聪明，但是你刚刚的话让我更加疑惑了。血遁是上清观的秘密，别说妖族，就是大韩皇朝的一些外门弟子也不见得知道。你一个妖族怎么会知道的这么清楚？我是妖族，你是人族，我们非我族类，各为其主。不过嘛，我现在对你的身份倒是很好奇。上清宫有9大真传弟子，其中最为杰出的有4人，这4人的名字连起来正好是一句诗：清风明月本无价，近水远山皆有情。清风、明月两人已经陨落在战场上了，李近水重伤逃亡。看你的行事作风，绝对不会是他。拥有如此高超的阵法造诣，难不成你是圣观第9位真传弟子宋远山？你对上清观真是太了解了，甚至比大前皇朝自己的修士还要了解。看样子大前皇朝是出了叛徒呀。没错，大前皇朝就是出了叛徒。不如你来猜猜，这个叛徒到底是谁？我不用猜，也不想去猜。皇朝更迭不是我能改变的事情。我来这里，只想把我师父和师兄们的尸体带回去。嘿呦呦，原来你打的是这个算盘呀！但是你恐怕办不到了。上清观观主元神上人的尸体早就被狐族炼制成了傀儡。狐族可是我们夜月国的强族，不但高手如云，族内更有化神期大能坐镇。你一个小小的金丹期，能拿他们怎么样？要不你还是乖乖把我放了吧，说不定本姑娘重获自由后心情一好，就能把你师父的尸体要回来还给你呢。多谢你的好意，
但在没有确保我自身绝对安全的情况下，我是绝对不会放了你的。另外问一句，你身上应该没有追踪标识吧？哼，你猜？我检查了很多遍，你体内并没有什么标记，但这也不排除有一些更高明的手段我没发现。所以为了安全起见，我已经在你体内种下了87道禁制，一旦出现意外，你会瞬间死于非命。你敢？不是敢不敢的问题，我已经这样做了，不然你以为我为什么一直抱着你？夜月国子民皆知，我完颜阿骨朵有一独女完颜月，如今小女已到婚配之年，我欲在天下青年才俊当中挑选出最优秀的一位，将小女许配于他。诸位才俊若是有意，尽可上前。启禀狼王，在下对完颜公主仰慕已久，愿意一试。林兄，在下也对公主仰慕已久，看来我们得公平较量一番了。胡战，我怎么不知道你仰慕完颜公主？你该不会是信口雌黄吧？林兄说笑了，对女子的爱慕未必要像林兄这般闹得世人皆知。我胡族知书达理，怎会做那种有违礼数之事？哼，胡族出了名的牙尖嘴利，跟他斗嘴，我绝对讨不到半分便宜。胡族和胡族少主都站出来了，论实力论背景，哪还有我们的份儿啊？既然如此，本王现在宣布考验流程。等一等，我也要参加。这啊！抱歉，请让一让。对不起，对不起，我有点急事儿。人族陈长生，拜见狼王。在下虽然没有见过完颜公主，但也想参加此次招婿大会。人族参加我们妖族的招婿笑话，简直是天大的笑话！人族滚出夜月国！你想迎娶我的女儿，你凭什么？就凭在下拥有一颗真诚的心。人族参加妖族的招婿大会，这是需要莫大的勇气。现如今我来了，难道还不足以证明在下对完颜公主的心意吗？好一颗真心，就冲你这颗真心，本王允许你参加招婿大会。本王有言在先，只要是筑基境以上的修士，皆有资格。你虽是人族，但也符合条件。明日便是考验，能否成功，看你本领。龟老，这位人族修士远道而来，想必暂时还没有居住的地方，你且安排他到胡府住下。莫要上人族，我觉得妖族不懂待客之道。遵命。这里就是夜月国的中心广场了。见过胡兄，这几日恐怕要去府上叨扰了。陈兄有如此胆识，真是令在下佩服万分。能与陈兄同住一个屋檐下，简直是天大的幸事。你们胡族总是喜欢做这种丢脸的事情。这人的装扮一看就是大前皇朝来的，手下败将，如何有资格站在我等面前？灵狐，脑袋不灵光就不要出来丢妖族的脸。大前皇朝确实是夜月国的手下败将，但夜月国打败的只是大前皇朝，不是整个人族。你这番言论若是被一些人族大能听到了，到时候引起两族大战，你担当得起吗？光天化日之下，妖族内斗，你们是想让外族看笑话吗？陈兄，实在不好意思，刚刚一不小心提到你的伤心事了。虽然夜月国正与大前皇朝交战，但我胡族一向亲近人族，还望陈兄不要介意。无妨，胡兄快人快语，在下怎么好意思斤斤计较呢？陈兄，这是你饲养的战宠？这倒不是，我在路边遇到的，看他瘦骨嶙峋流落街头，一时心中有些不忍，所以将他带在了身边。原来如此，陈兄真是宅心仁厚啊。回狼王，那个人族已经送去胡府了。月儿是被一个人族带走的。龟老，你觉得这两人是否有联系？此人来历不明，而且出现的时机又如此凑巧，想必和公主的失踪脱不了干系。但就算他和公主的失踪有关系，也定然不会是幕后主使。一个金丹期修士还没有资格隔壁天机，此人估计只是幕后主使派出来的马前锤。在没有确定公主的下落之前，我们万万不可轻举妄动。若是抓到那幕后之人，本王定要将其碎尸万段。
前辈，您还记得我吗？我是媚娘呀。这面容是30年前我刚苏醒时遇到的那个胡尔娘。原来是你啊！你怎么会在这儿？前辈，进屋说话。前辈，你不该来夜月国的，这里是是非之地。看来你这只小狐狸知道不少事情，但这与我无关。我的目的很简单，只想迎娶完颜公主。前辈，你与那完颜公主素未谋面，我知道你一定不是为她而来，但无论你是为了什么，请你赶快离开夜月国。招婿大会就是一场骗局，你留在这里对你没有半点好处的。骗局？这就有点意思了。狐族和虎族这2大夜月国的支柱都参加了，怎么会是骗局呢？再者说，就算这真的是一个骗局，你一个小小的妖族又是怎么知道的？前辈，当年若不是你赐下机缘，媚娘恐怕永远无法筑基。招婿大会骗局的具体内容我不能告诉你，但我只能说，招婿大会的地点一定会定在夜月国的禁地，那个地方如果没有关键的东西在手，去了之后只会十死无生。狐族和虎族已经拿到了那关键之物，所以他们才没有生命危险。若是前辈非去不可，那一定要在禁地中寻找和您一样的人族。5年前2国大战，有2位人族掌握了一些秘密，后来被夜月国化神大能追杀进了禁地。如果他们还活着，他们可能就是前辈唯一的生路了。小白，叛徒，他简直就是妖族的叛徒。如果我没猜错的话，那2个被撵进禁地的人族，应该就是长生仙子和一休禅师吧？小白狼，你说？想都别想！就算你杀了我，我也不会告诉你的。我警告你，千万别放了我，不然我一定将狐媚娘那个贱狐狸碎尸万段。当年狐族心慈手软放过了他，没想到他居然反过来帮助外人，他该死！看来你们夜月国经历过一次大清洗啊！我当年遇到狐媚娘的时候，她还只是一个炼气9重的修士，甚至连化形都不完整。那个时候的她语气中充满了天真，一点都不像是在底层摸爬滚打的修士。当时我还疑惑，一个妖族豪门大户的小姐怎么会跑出来独自历练？现在看来，她根本不是自己跑出来的，是被你们撵出来的呀！哼，谁说狐媚娘是豪门大户的小姐？她只是一个普通的妖族而已。你这话就多少有些欲盖弥彰的意思了。不过这也正常，因为你没有见识过底层修士的生活。修仙界是一个人吃人的地方，底层修士更是如此。有时候亲如手足的朋友也会为了一块灵石杀得头破血流。狐媚娘如果不是豪门大户的小姐，以她当初那种天真的性格，恐怕早就死得连骨头都不剩了。如今她再次回到狐族，恐怕是要报当年的月血海深仇呀！哼，就凭她一个小小的筑基境修士也想报仇？别说是她，就算再加上你，你们2个在夜月国也翻不起什么风浪。哼！都说过很多遍了，我对你们夜月国的秘密没兴趣，你们是否要灭大前国我也管不了，我只想把我师父和师兄们的尸体带回去。你为什么就是不相信呢？如果只是想带回故人的尸体，你至于费这么大的劲儿吗？现在我甚至怀疑，你和我的偶遇也是你早就安排好的。你就是心存不轨，企图颠覆我夜月国。随便你怎么想吧，我要睡觉了。大胆！你居然敢让我睡地上！你信不信我杀了你？别睡了，我们要出发了。陈兄，昨日休息的可好？昨晚我睡得十分香甜，多谢胡兄款待。陈兄，你打算带着他一起参加试炼？没错，我和小白相依为命，不管去哪里都会形影不离。陈兄真是风趣，看着他这副模样，你居然给他取名小白，有意思，有意思。没办法，小白总是幻想自己有一身纯白色的毛发，我只好给他起这么一个名字了。对了，我带小白参加试炼，不影响吧？此次试炼不限手段，当然也包括战宠。陈兄，请跟我来。胡兄，此处是何地？此处乃是我们夜月国的禁地，也是本次招婿大会的试炼场所。在这禁地深处有一朵彼岸花，谁能将其摘下，谁就有资格迎娶完颜公主。原来是这样呀，那怎么不见其他参赛的妖族？他们都已经进去了，我是专程来接陈兄，所以才没有提前进入。哎呀，原来是因为我才耽搁了胡兄的时间，这真让在下羞愧万分。哎，陈兄不必自责，你我一见如故，这点小算不了什么。而且先跑进去的未必就能占据优势，谁能拿到彼岸花，谁才算赢。陈兄，请吧。这禁地之中的瘴气非同小可，就算是金丹境修士也无法避免被侵蚀。我能安然无恙，全凭妖族体质强悍。区区一个人族修士来到这里，
恐怕不到半天就会无声无息的烂掉。胡兄，此处瘴气绝非寻常，在下这里有特制的解毒丹，你要不要来上一颗？哦，哎呀，陈兄不说，差点给忘了。此处瘴气厉害无比，哪怕是金丹修士也不能避免。不过我胡族体质强悍，能抵御这瘴气，就不用浪费陈兄的宝贵丹药了。对了，陈兄，此处瘴气应该是夜月国禁地特有的，陈兄是如何一眼看出来的？难不成陈兄曾经来过我夜月国的禁地？夜月国的禁地，在下自然是没有来过，但我曾从一本无名的古籍中看过类似的记载。那本古籍上记录了一些奇异之地的风景，其中有一处与这里颇有几边类似。500年来，夜月国禁地从来没有外人进入过。陈兄看到的那本古籍到底是何人所著？这个我就不得而知了。我发现那本古籍的时候，它已经快烂得不成样子了。或许这本书是在500年前所著也说不定呢。言之有理，我们还是快出发吧。一休，你的无悲多法抗不了多久了。狼王，你让妖族借用如此不祥的力量，到头来只会给妖族带来灭顶之灾。现在回头还来得及。回头？我为何要回头？力量就是力量，何来正邪之分？若是不借助这股力量，我如何能灭了大前皇朝？虽然你我种族不同，但我十分欣赏你。只要你肯弃暗投明，我愿助你突破化神境。我耗费300年才将这禁地封印撕开一条缝后，借着溢出的力量让夜月国修士暴增。谁知天婆寺和玲珑宗的那2个老家伙竟不要命的来阻止，把缝隙填补了大半。如今一休这秃驴又死镇压着最后的缺口，若逼急了他以命相拼补上缺口，我再想破开封印可就难如登天了。龟老，还没有查清楚那个人族的来历吗？回狼王，大前皇朝内并无他的记录，或许他用的只是化名。哼，且容他再嚣张几日，等血祭完成，这天下无人能够拦我。到时候不管是人族也好，妖族也罢，所有人都要对我俯首称臣。我觉得你们与其想着怎么弄死对方，不如好好的看一下这些遗迹。少在这故弄玄虚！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闯进来，今日就是你陈长生命丧之时。我知道你杀我，但是你能不能等一下再杀？没看到我在研究东西吗？什么叫等一下再杀？老子现在是要杀你啊！你能不能严肃一点好不好？陈长生，你找死！胡战，你什么意思？你要帮外族吗？灵狐，杀人什么时候都可以，别忘了我们来这儿的目的。我们来这里是为了寻找妖族的传承，不是为了内斗。这小子背后定有大能成妖，若是干扰了大计，那事情可就大了。哼，陈兄，可看出什么端倪了？胡兄，大前皇朝境内的无量秘境，你听说过没有？略有耳闻。无量秘境和这里有什么关系吗？有关系，而且很大。夜月国禁地竟出现了和无量秘境极为相似的古殿，胡兄不觉得奇怪吗？无量秘境非人族不得入，若不是陈兄提起，我还真不知道。这上面的花纹绝非寻常装饰，若二位不急，在下可以尝试破译。我族长老皆无功而返，陈兄有把握破译这上面的东西。2座古殿线索箱定有办法，留下他们的人一定是想让后世知道些什么，而不是故意卖关子。之所以我们看不懂，是因为线索本就是1分为2的。那是因为时间间隔太远，曾经的文字已经消失了。原来如此，陈兄，你有发现了？是什么？快说！二位作为族中少主，想必也是博学多才，你们一定看出了2座青铜古殿的花纹彼此有联系，但却始终找不到任何一种文字能与之对应。这能说明什么？时间太久，当年的文字消失在常理之中。有话说有屁放，少在这儿打哑谜。那位大能想要传递信息，一定会想一个可以跨越时间、脱离文字的方法。脱离文字的方法，这个方法最为简单，也最为有效，那就是图画。文字可能会出现断层，但是图画却不会，因为图画是所有生灵学习知识的第一途径。
这青铜古殿上的花纹根本不是文字，而是一幅生动的图画。我们把它当成文字去解读，当然无法理解其中的意思。青铜古殿存在几千年了，我妖族无数大能都束手无策。这个人族来到这里不过短短几个时辰，竟真被他破解了。此等智慧，当真让人汗颜。图画在诉说一个古老的故事，在很久以前，每过一段时间，天空就会降下不可名状的巨手，肆意抓捕地上的生灵。为此，大地上所有的生灵联合起来，始终无济于事。直到有一天，有人发现了一股强大的力量，但万物生灵正是借助了它，才终于击碎了天空中的巨手。可是后来，这股力量比天空中的巨手更加危险。你还有其他花纹吗？快拿出来！后面到底发生了什么？抱歉，我手上的花纹全部都在这儿了。整幅图画我们只凑齐了1/10，想要凑齐完整的故事，我们需要凑齐18座青铜古殿的花纹，其中2个种族正是人族和妖族，至于其他16个种族，早已消失在岁月长河里了。看在我帮你们解开疑问的份上，能不能让我把话说完再动手？哼，你的悟性让我们感到恐惧，但我想不通的是，你这样的人，为什么要大老远跑来夜月国参加什么招婿大会？这个时候，你就别用仰慕完颜公主这种鬼话来糊弄在下了吧。我来夜月国当然有我的目的，不然我跑这么远干什么？但在说明我的目的之前，我想跟你们分享一下我推得出的一个故事。最近夜月国修士数量突然倍增，打得大前皇朝丢盔卸甲。来到夜月国之后，我又了解到了另一些事情。夜月国内部曾经遭到过一场极其残酷的清洗。对此，我同样很疑惑，因为我想不通，为什么经过大规模清洗之后，夜月国的整体实力不仅没有下降，反而暴增。同时，我还了解到大前皇朝内部可能出现了叛徒。所有的线索看似散乱，却隐隐有着某种关联，但始终缺少了一块最关键的拼图。直到现在，站在这里，我终于找到了这个关键。18座青铜古殿刻下的都是同一个故事，但因为年代久远，变得残破不堪，单靠一座古殿是无法拼凑出完整信息的。所以，我有理由怀疑大前皇朝的那个叛徒正是带着这个惊天秘密投靠了夜月国。而且，你们发现没有，这里的青铜古殿是有人故意损坏的，而损坏的部分恰好就是当年万物生灵借用那股不祥力量的部分。你到底想说什么？我想说，你们别想着杀我了，因为要杀我，还轮不到你们。从你们刚才的反应来看，你们也根本不知道夜月国突然变强的真正秘密。如果我没猜错，你们俩也是来探寻这个秘密的吧？现在这个要命的秘密被你们知道了，你们觉得那个故意损毁青铜古殿的幕后黑手会放过你们吗？好，如此青年才俊，简直是世间罕见。启禀狼王，此人乃是大前皇朝派来的奸细，在此妖言惑众，我等正准备将其拿下，献给狼王发落。你们虎族就是爱玩这些上不了台面的小伎俩。当初你们怂恿虎族那小子去追求月儿，无非就是想利用月儿套出这背后的秘密。现如今秘密你们已经知道了，还不满意吗？你们的路也该走到尽头了。狐族和虎族的那2个老古董还真以为联起手来就能逼本王把秘密交出来，这种想法简直太天真了。你们2个算是妖族的未来，如果现在弃暗投明，我可以不杀你们，甚至还能赐予你们一场大机缘。我等愿誓死效忠狼王。陈长生，我很欣赏你的才华，供出你幕后的主使，并且归顺于我，我饶你不死。狼王恐怕要失望了，我背后的人你永远也猜不到。另外，据我所知，想要获得那股不祥的力量，似乎需要进行某种血祭吧。狼王现在还没杀我，应该是觉得我这身修为不想浪费吧。你果然知道的太多了，既然如此，那本王就让你如愿。终究还是差了一点，没了月儿的纯阴之血为引，单凭这个血池的药力，恐怕无法助我突破化神期。龟老，真的就没有其他办法了吗？回狼王，老朽确实还有一个办法。什么办法？这个办法就是吃了你，
吃了你，我就能突破化神境。别白费力气了，我既然能助你达到化神圆满，自然在传你的功法里留了反制你的方法。这化神圆满的心脏果然是大补之物，接下来就该你了。你为什么不怕我？师祖，都到了这个时候，您还是不愿意显露真身吗？还是被你猜出来了。你果然是上清观500年来最为杰出的弟子。也罢，事已至此，此人正是上清观的祖师陈长生修行之路的引路人羽化真人。不远千里来到这凶险的夜月国，真是难为你了。跟师祖说说，你是怎么看出来的？夜月国修士因为这邪门功法实力暴增，确实不假。但师傅他们都是久经沙场的老手，没道理会落个全军覆没的下场。所以你怀疑大前皇朝出了叛徒，走漏了风声？师傅他们的行军路线和潜伏位置是门派绝密，哪怕是大前皇朝，也未必能全部知晓。唯一的解释就是上清观内部出了叛徒。我怀疑过观里的所有人，但我从来没有想过这个人会是师祖您。师祖您已经是化神期大能了，这区区夜月国根本开不出能招揽您的价格。那你又怎么能肯定我就是那个叛徒呢？其实我也是刚刚才敢确认，师祖您就是那个叛徒。来到夜月国之后，我碰到了一个妖族，他居然能一眼认出上清观的不传之秘血遁，并且上清观的底细极为了解。不过有意思的是，他对上清观了解的如此之深，却偏偏只知道上清观有9名真传弟子，而且这个叛徒对我很好，刻意切断了所有关于我的信息来源，保护了我。为此，我还小小的试探了一下，在招婿大会上直接报出了真名。可是直到现在，夜月国高层依旧不知道我的真实身份，这足以说明很多东西了。从别人口中听自己的故事，别有一番风味。进入禁地时，我已经见过了师傅的尸体，所以叛徒不会是师傅。随着青铜古殿秘密的揭开，您的动机就完全成立了。另外，我在上清观书坟里看过一本无名游记，上面详细记录了夜月国禁地的情况。那本游记距今应该有500年以上的历史了。师祖，您在500年前就已经动了这个念头，对吗？招你入上清院，真是我这辈子做过最缺的事情。我500年的布局，你短短5年就全部解开了。长生，你的悟性可谓是旷古烁今。为什么？师祖您想得到力量没有错，哪怕您想要另立皇朝，师傅他们也绝对会誓死跟随您的。你为什么要杀了他们？上清观是我的心血，我本不想让上清观参与其中，可是他们不但不支持我，反而将这个秘密泄露了出去。不然你以为玲珑宗和天佛寺的人是怎么发现我的布局的？布局了整整500年，挡路者死。那三师兄呢？你为什么会放过他？近水那懒散的性子你又不是不知道。清风他们发现这个秘密的时候，他恰好跑出去偷懒了，所以他什么都不知情。对了，你怎么知道获取那股力量需要血迹？您这么聪明，怎么现在反倒糊涂了？无量秘境您估计都不知道偷偷去了多少次了。我在临摹的时候故意藏私了一部分花纹。啊，是啊，以你这种谨慎入微的性子，偷偷藏私完全在情理之中。长生，整个上清观当中，你知道为什么最看重你吗？因为我在你身上感受到了一种就连我也没有的气质，那就是淡然。你没有凡人身上的那股忙碌劲儿，也没有修士身上的那股执念，仿佛世间的一切都只不过是你人生中的过往云烟罢了。修行者修道只为长生，但哪怕是活了1000年的化神期修士，身上也没有你那股气质。事实证明我并没有看错你，现在机会就在你眼前，只要我们联手，我们能比所有人走得更远。怎么，你也觉得这股力量是不祥吗？这一点你大可放心，我详细研究过这个事情，经过血脉的过滤，就不会有这个麻烦了。看守青铜古殿的18个种族，正是过滤这股力量最好的工具。他们的族人会不断繁衍，源源不断地为我提供纯净的血脉之力。完颜阿骨多那个蠢货，一直用他女儿的身体过滤这股力量，但他却不知道血脉不纯是无法过滤干净的，不然他也不会被我反制。师祖，我来夜月国的目的只有一个，那就是把师父和师兄们的尸体带回去。你终究还是和曾经一样，但你也应该知道，顺我者昌，逆我者亡。弟子当然知道，还请师祖看在曾经的情分上，让弟子给师父收完尸再动手吧。哼。
送葬人，有意思的称呼，但你为什么只挖了3座坟？难不成你认为你能活着带走他们？师祖，说出来不怕你笑话。弟子在没有入门前是卖棺材的，所以才有了这么一个稀里糊涂的称号。但作为从事这个行业的专业人才，弟子对量的把控还是很精准的。哦，你凭什么有这样的把握？师祖，你听说过百拜仙尊吗？孽障，还敢现身！去！一休，你还在等什么？ No！ 站住！师祖，弟子是卖棺材的，终有一日，弟子会来给你送葬的。 别躺着了，快起来，接着跑呀！祖宗，我刚刚施展的是天佛寺的禁忌秘术，使用一次不但消耗全身精血，还会折损10年寿命。贫僧只是个元婴期，不是化神大能。用一次，你只是短寿10年。我告诉你，化神圆满的完颜阿骨毒，在羽化真人手上一招都没走过。等他追上来，你不用等10年，现在就得没命。走！ 他要是能追过来，就让他杀吧。再跑下去，不用他动手，老子自己就没命了。我这个好徒孙还真是太能跑了，短短2个时辰，竟然逃出了万里之外。我的好徒孙，你可千万要躲好了，若是让师祖找到你，你恐怕就小命不保了。本体那边出了麻烦，这具分身不能在此耽搁太久了。长生，咱们能不跑了吗？羽化真人只是化神圆满，不是化神之上。我们现在已经逃出万里之外了，他抓不到我们的。小心驶得万年船，天知道我那位师祖有没有什么诡异秘术能找到我们。这下总不用跑了吧？我们距离夜月国已经整整3万里了，羽化真人就算是神仙，也不一定能找到我们了。确实差不多了，我们现在和夜月国隔着一个皇朝，他就算想来抓我们，恐怕也没这么简单了。既然你说没问题，那大概就是没问题了。对了，你当年念生呢？师叔他老人家不见了。就算你现在告诉我，念生已经惨遭毒手，我也能够勉强理解。但不见了是什么意思？他可是和你一起进入夜月国禁闭的一个大活人，怎么会不见了？当初宗门知道羽化真人叛国后，我们很顺利地发现了夜月国的秘密。可是，在封印不祥力量的时候围剿我们，那天蓬寺和玲珑宗的老祖都赶来救援了，可我们依旧无法突围。最终2位老祖以牺牲自己为代价，强行将那股力量封印了大半。我问的不是夜月国禁地的情况，我想知道李念生是死是活。老祖牺牲之后，我们2个自然也是逃不掉的。本来以为马上就要生死道消，谁曾想师叔居然在青铜古殿里发现了一个残破的上古传送阵。然后呢？你别告诉我，你独自一个人留下来断后，让念生先走。是那传送阵是残破的，我在传送途中不小心掉出来了。后来实在没办法，我只能躲在封印的裂缝当中。只要他们想杀我，我就摆出同归于尽的架势。要不是这样，我恐怕就活不到现在了。那青铜古殿中的传送阵通往哪里？不知道，上古传送阵威力大得很，我看不懂，但传送距离应该在10万里以上吧。
传送距离10万里以上，这茫茫人海，我到底要上哪儿去找念生这丫头？其实你也不用太担心，师叔已是元婴圆满，距离化神只有1步之遥。以他的实力，无论在什么地方都能活得很好。对了，你怎么突然就金丹境了？我记得你以前修炼天赋很差。还有，师叔好像很早以前就认识你，你到底活了多久？不是你哭什么？你爹又不是我杀的，在那种情况下，你还能保住性命，应该高兴才对。我凭什么不能哭？我最爱的父亲利用我，而且他还死了。碰到这种事情，你哭不哭？谢谢你为我爹收尸。虽然他利用我，但他终究是我爹。如果没有你，他恐怕会落个破尸荒野的下场。那个，你爹大概率不会破尸荒野，他身上的尸毒那么厉害，搞不好羽化真人要用你爹的尸体血脉，所以就算陈长生把他埋了，多半还是会被挖出来。当我没说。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办？不怎么办，这修仙界我是看透了，打算干回老本行，卖棺材。你们呢？羽化真人掌控了夜月国，如果长久下去，子民一定会遭受灭顶之灾，所以无论如何我都要回去。你呢？阿弥陀佛，大前皇朝和夜月国皆处在水深火热中，正所谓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说人话。我要带领天佛寺跑远点儿，羽化真人肯定不会放过我们。这是我师父和师兄们的尸体，既然你要回去，就顺道把他们带走。这是我选好的风水宝地。你这动作也太熟练了，这些东西你该不会是早就准备好了吧？恭喜你猜对了，从我入上清观开始，我就给所有的师兄弟准备了棺材和风水宝地，包括我师父和师祖。照你这么说，连我的也准备了？是的，但是你要给钱，看在相识一场的份上，我给你打个8折。陈长生，我现在还活得好好的，你这么早就给我准备棺材和坟地，是不是有些为时过早？我这是为你好啊，你现在不买，以后可就没机会了。早点准备，省得到时候麻烦。你又不是不会死，早晚有这么一天的。不是，我现在是元婴境修士，未来也不是没可能达到化神境。化神修士就不会死了？行，你的好意我心领了，但咱俩谁给谁收尸还不一定呢。对了，你说的那个百拜仙尊是谁？再要不是有他的虚影，我们可就死定了。这个你就别想了，百拜仙尊少说也是2000年前的人物，现在死的估计连灰都不剩了。我在无量秘境中发现了他留下的石棺，上面记录了一些他的事迹。原本他准备在秘境作画的，后来又选了别的地方。先前我以为这位前辈只是找了个好地方，但发现青铜古殿的秘密后，我觉得情况没那么简单。本来就是随手试一试，没想到还真起作用了。那如果百拜仙尊留下的石棺不起作用呢？那我就只好投靠我那位师祖了。我虽然是卖棺材的，但这不代表我想死。虽然道理是这么个道理，但你怎么能说得这么轻松？真不知道该说你是冷血无情，还是重情重义。说你冷血无情，你不远千里冒着9死1生的风险来给故人收尸；说你重情重义，你说起投靠敌人的话，居然一点心理压力都没有。你们该走了。百拜仙尊的石棺，就算没解决羽化真人，也会给他带来不小的麻烦。现在你们知道了他的秘密，他不敢光明正大的杀你们，小心一点，应该能活下来。现在我们回去定是危机四伏，你就不劝一劝我们？天要下雨，娘要嫁人，万物生灵走向终结是一定会发生的事，这条路是你们自己要走的，我为什么要劝？最多卖给你们的棺材打个折上折喽。说的有道理，但你真是个王八蛋，真受不了你这个无情的家伙。等过个1800年之后，我再来给你收尸吧。小和尚虽然每次都说不过我，但他还是很聪明的。听说这个国家叫玄武国，不知道有什么好玩的。先生，这次你一定要帮我呀！大壮，有什么事你就直说，能帮你的我一定帮。先生，这是我全部的身家了，剩下的灵石我一定给你凑齐，只求你能帮我弟弟恢复全尸。唉，生意就是生意，从来没有拖欠这一说法。正好我最近缺一些药材，我可以收购你们的药材，里面装的全都是一些低级药材，而且品相很差。不错，全都是我要的上品药材，我出100灵石收购，请我送葬，最低标准100灵石。
最近小店有活动，再送你一副上好的棺材如何？多谢先生，先生的大恩大德，在下永不敢忘。呼，去见你弟弟最后一面吧，尽快让他入土为安。先生，你这涉猎的行业也忒多了点吧？白氏一条龙被你包圆也就算了，你还炼丹外加治病。前2天我还看到你在棺材上刻画阵法，你该不会又要多开一个项目吧？这还不是被你们逼出来的。你这手养上1个月就能活动了，以后少和别人打架。要不是人家手下留情，你这右手估计就废了。先生，这次是我大意了，下次我绝对不会输给他。玄武国这帮人好战的性子，真是刻进骨髓里了。我真后悔当初救你，每年你都要来请我一次，整整10年了，你难道不嫌烦吗？若是能请到先生，别说是10年，就是再花10年又如何？10年前若非先生搭救，星河早就命丧黄泉了。不过星河想不通的是，您为何甘心隐居在这小小的边陲小镇？我不去玄武国的皇都，不是因为我恃才傲物，也不是因为你开的条件不够，而是因为实在是皇都比不上我这苦海镇呀。先生说的是，但玄武国实在是求贤若渴。先生，这次星河带来了一些东西，相信定能弥补先生的损失。这株七星草乃是我皇室珍宝，珍藏已有300年之久，而这株千年肉灵芝更是玄武国花费了巨大代价才寻得的。至于这本功法，乃是大名鼎鼎的九转玄功，若非残缺，只有前3则，此功法定能位列天阶。只要先生愿意前往皇都，这些东西全都是先生的。这左星河这次确实下了血本，肉灵芝、七星草，这些可都是传说中琉璃丹的主材料。据说一旦服下琉璃丹，便可成就金刚琉璃身，肉身强悍程度足以搬山倒海。先生果然识货，此身一成，非化神期修士不可破。先生，难道这份礼物还入不了您的法眼？先生想要什么尽可开口，只要是星河能弄到的，无论什么条件我都答应。星河公子，并非在下不识抬举，只是我这人散淡惯了，实在不愿沾染皇室的是非。你开出的价码越高，说明背后的麻烦就越大。在下自认本领有限，公子还是另请高明吧。先生，难道关于青铜古殿的消息，你也不想知道了吗？你当真找到了？没错，10年前先生随口提过一句，您或许没放在心上，但星河却牢记于心。这10年来，我从未停止调查，终于发现了一些蛛丝马迹，而且这线索与皇都眼下的变故正好有所牵连。先生若想探寻古殿，恐怕必须往皇都走一遭了。自从念生在青铜古殿消失，我苦寻10多年都杳无音讯。这世界广袤无边，18座古殿不知散落在哪个角落。本已打算放下，没想到今日又有了音讯。你这消息可真是把我难住了。也罢，就陪你走一趟。但言在先，皇都的事情我只能尽力而为，能不能成，我可不敢打包票。我先进去收拾些东西，等下随你出发。多谢先生。去夜月国收尸花了5年时间，在这玄武国卖棺材又度过了43年，粗粗算来，我离开上清已经快有49个年头了。当初3师兄伤了根基，最多也只有50年寿元，现如今风波再起，老天爷你是在提醒我，该去给3师兄收尸了。我的师祖呀，收1个也是收，收2个也是收。3师兄如今快死了，你也没必要活着了吧？徒孙花了40年给你准备了一具上好的棺材，你老人家也应该能瞑目了。坐骑颠簸，还请先生屈尊于马车。等到了长安，星河一定好好的给先生接风洗尘。有什么想问的就问吧。之前不和你交谈，那是因为不想插手玄武国皇室的泥潭。先生，其实有一个问题一直困惑了在下许久。众所周知，人的精力是有限的，修士同样也是如此。可是先生不但修为不差，而且还精通炼丹、阵法、医术、寻龙点穴以及其他很多东西。这么多的东西，先生是如何能将它们全部学会，而且门门精通？你今年多大了？星河今年正好满100岁。在100岁的年纪能有你这个修为，确实算得上是颇有天赋。这么多年的时间里，你都做了些什么？这么久，对于凡人来说很可能就是一生，但与凡人不同的是，修士比凡人的100年更有价值。然而这么久的时间过去了，你得到了些什么？在这些时间里，我得到了修为权力，还有一位如花美眷的道侣。总结得很到位。那除了这些之外呢？比如外出游玩、风花雪月、
争强好胜，这些事情同样也占据了你大部分时间。在下并不是什么天才，也没有什么厉害无比的师傅，我只是把你们丢弃的时间捡了起来，仅此而已。修身先修心，心境不够，如何能在修行之路上引吭高歌？好一句仅此而已，先生这一句话足以让天下修士无地自容。先生如此大才，玄武国愿以国士之位待之，不知先生意下如何？还是算了吧，我的心思不在这上面。另外，你这次花这么大的代价请我出山，那就说明长安城的情况已经十分不乐观了。你父皇还能活多久？父皇乃是玄武国有史以来最强的君王，可是人凭修为再高，神通再精，父皇终究是敌不过天人五帅。现如今，父皇大限只有1年不到的时间了。前段时间父皇下旨，谁能选到龙穴所在，谁便能继承玄武国的皇位。左皇迄今为止已经存活了2300年，所有能延寿的方法，我想玄武国应该都用过了。如今我想他要找的应该不是龙穴，而是能让人逆活一世的地方吧。若是这个地方这么好找，那么星河就不来请先生出山了。我那几位皇帝都找到了高手下注，在下实在没有把握能够胜过他们，不得已才会来打扰先生清修。就是不知先生对这件事有几成把握？10成不敢说，5、6成还是有的。先生，你当真有如此大的把握？找到那个地方的把握我有，但是找到并不代表能成功。能不能成功，这就要看你们玄武国愿意花多大的代价了。另外，别怪我没提醒你，逆活一世是所有寿元将近的人都想的事情，但是能做到的人却寥寥无几。你最好劝一下你的父皇，让他打消这个念头。先生所言极是，我也明白这个道理。可父皇的意志，又岂是他人可以更改的？左皇活了2300年，他存活的时间比化神期修士还要多上1倍。正所谓人老精马老化，现如今的长安城，说是龙潭虎穴也不为过。若不是为了调查青铜古殿的线索，自己是绝对不会插手这件事情。父皇，儿臣遍访高人，寻遍玄武国所有名山大堪，终于替父皇找到一处龙穴所在。有了这个龙穴，定能助父皇再活一世。父皇，儿臣为了寻找那处绝佳龙穴，可谓是费尽了千辛万苦。儿臣寻得的宝地更是夺天地之造化。先生，吃食这些还是等一下吧，要不我们先介绍一下龙穴。现在是宴会，吃东西才是正事。另外，你现在关心的应该不是这件事啊。现在不关心龙穴的事，那能关注什么？你爹马上要死了，你们9个儿子兴高采烈地给他找墓地，你不觉得这事儿有些说不过去吗？父皇大限将至，要找龙穴不假，但是在这个时候，表面功夫也得做足。先生，现在还来得及吗？亡羊补牢，为时不晚，记得动作夸张一点。父皇，儿臣舍不得你呀！朕活了2300年，这大殿里的所有谈话，怎能逃过朕的耳朵？这9个逆崽的心思，朕烂熟于心。倒是老大找来的这个帮手，这成何体统？父皇，有道是男儿有泪不轻弹，只是未到伤心处。如今儿臣心中不舍呀。你的孝心我是知道的，但生离死别乃是天道，你也不必太伤心。多谢左皇。能不能要点脸？这么不要脸的手术，到底是你们俩谁想出来的？为什么我就想不到呢？这痛哭流涕明显是个加分项啊！朕大限将至，欲寻一处仙源之地逆活一世。10年前朕曾许诺，谁能找到真正的仙源之地，玄武国的皇位就归谁。现如今是你们展现成果的时候了。大哥，你从哪里找来这么一个乡野村夫？岂不是丢尽了我玄武国的脸面？没听说过压台出场场吗？厉害的人都是最后才出现的，慌什么？左皇，请恕在下直言，这8个地方在我眼中都是垃圾。想要逆活一世，唯有一个地方有几分可能。放肆！你师承何门何派？居然敢在这里大放厥词！说出你的师门，今日就让我们替你的师傅好好教训一下你。抱歉，在下的师门并不擅长寻龙点穴。另外，在下的本职工作是卖棺材，同时兼职寻龙点穴以及包办白氏一条龙。大哥他找个卖棺材的人来敷衍了事，明显就是想破坏您的大计。但暗地里恐怕早就觊觎父皇的皇位了。这位先生的职业颇有几分意思，不知该如何称呼？在下姓陈，名长生，陛下称呼在下长生即可。长生是个好名字，那不知长生先生可否解释一下刚刚的言论？他们8人皆是玄武国有名的风水大师，长生先生如此轻视，
陛下要找的龙穴乃是能逆活一世的地方。这么神奇的地方，要是能被轻易找到，那天下修士就不会因为寿元所烦恼了。而且生灵是否能逆活一世，时至今日依旧是一个传说。这些人上来就夸夸其谈，足以说明他们口中的话都是骗人的。骗人的话，可不就是垃圾？有几分道理。那不知长生先生选的龙穴所在何处？朕也很想看看长生先生选的龙穴到底有何不同。就是这个地方，放眼方圆10万里，也就只有这个地方有可能助陛下逆活一世。荒谬！荒古禁闭乃是天下公认的禁忌之地，那里怎么会有龙穴？唉，你们成天把禁忌挂在嘴边，请问你们知道什么是禁忌吗？你好大的胆子！陛下，此子意图把陛下引向荒古禁地，简直是其心可诛。长生先生为何会选择这样一个地方？荒古禁地，生灵勿入，那里可是一个十死无生的绝地啊！而且听长生先生的意思，你似乎知道什么是禁忌。陛下说笑了。禁忌是古往今来都无法说清楚的，在下只不过是勉强想出了一些词语去表达而已。不可被认知，不可被描述，不可被观察。拥有以上特点的，便是世人口中的禁忌。先生这一席话，可谓是道出了禁忌的恐怖了解。那先生为何还会选择那个地方？因为冻忌之气，这片大地上自然也存在其他牌强者，他们同样的问题困扰出，说出陛下同样的选择。虽然禁忌无法被描述，这样强大的存在，他们所在了万物停留的地方，也一定是最好的。陛下想要逆活一世。刚刚的那8个龙穴虽然好，但对陛下来说还不够。想要逆活一世，唯有向死而生，硬闯荒古禁区，方有一线生机。这个乡野村妇竟敢提出如此疯狂的言论！若是陛下真的听信于他，整个玄武国都会走向毁灭的。今日有些乏了，都回去吧。从今日起，长生先生为玄武国的国师，玄武国境内，长生先生可自由出入。这简直是天大的恩宠！不是，陛下你不能这样呀！我和大皇子说好了，不担任玄武国任何职务的。老子的后槽牙都快咬碎了！如果不是陛下看中你，老子高低得弄死你！先生，你为何要选择荒古禁地？原因我刚说过了呀，只有荒古禁地才有可能助陛下逆活一世，其他地方没有这种可能。先生，您刚刚说的理由确实无懈可击，但星河相信你一定还有其他的理由。你既然知道，那我就不用多说了吧。原以为你比较聪明，多少能看透目前的局势，谁曾想你现在都没看透。陛下是玄武国最强者，也是最了解玄武国，他难道会不清楚什么地方助他逆活一世？先生，你的意思是说荒古禁地是父皇的意思？你陛下距今已经活了2300年了，而在前面的2200年当中，陛下是没有子嗣和道侣的。可是，在后面100年的时间里，你诞生了，而且还陆续多了8个兄弟。而且逆活一世这种事情比登天还难，短时间的准备是不可能成功的。您的意思是说，父皇早在100年前就开始准备了？先生，你该不会是姓左吧？麻烦你不要开这种伦理的玩笑，在下姓陈，这点是毋庸置疑的。我不是陛下的私生子，也不是你的亲哥哥。既然先生不是父皇的子嗣，那父皇为何会对先生如此优待？难道就因为先生猜到了父皇的心思？这是什么书？这是玄武国的史书，玄武国开国以来的所有事情都记录在了其中。原来是玄武国的史书呀，这可是个好东西。青铜古殿的记载，你就是从这里知道的吧？是的，前不久我来玄武阁调取九转玄功，想请先生出山，偶然间才发现了这个线索。陛下为了请我出来，也是煞费苦心啊。看我干什么？你不会真以为青铜古殿的线索是你自己偶然发现的吧？这本书那么厚，内容那么多，碰巧翻开的一页就记载了我所要找的青铜古殿。是谁在背后推动？还能是谁？当然是你的父皇啊！可青铜古殿的事情，先生只对我一个人说过呀。没错，但是你调查青铜古殿，消息就会泄露了呀。在这长安城的1亩3分地上，你做什么，陛下能不知道吗？在父皇面前，我突然感觉自己就像个什么都不懂的傻孩子。既然先生了解父皇的想法，那先生觉得父皇接下来会怎么做？还能怎么做？当然是考虑是否能接受我开出的价格。先生，难道你知道进入荒古禁地的把握？把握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的，但是不算多，只有半成。不过你也别小看这半成把握，就算你父皇用整个玄武阁交换，那也是大赚特赚。好了，你可以走了，我要安静看书了。另外记得叫人把玄武阁的典籍都抄一份给我，留着慢慢看。你还真沉得住气。见过陛下。1个月时间你就看了这么多，看样子你很喜欢看书。玄武阁给你了，国师你也当上了，送给你的资源照单全收，拿到这么多好处，依旧贪得无厌。你真以为我不敢杀你吗？陛下这话不对，
我虽然拿了很多东西，但那都不是我想要的。交易讲究公平，强买强卖不行。我十分肯定，陛下不会杀我，也不会强迫我做任何事。你凭什么这么自信？就凭荒古禁地，去那种凶险之地不能出意外。陛下带进去的人必须绝对忠诚。若是强迫我，陛下心中也会不安吧？开出你的条件，请陛下帮我杀一个人。至于那半成机会，在杀那个人的过程中，陛下自会拿到手。有意思。以你的实力和智慧都杀不了的人，绝不简单。你身上有大前皇朝的路数，不知你有没有兴趣说说你的过往？那就从80年前说起吧。夜月国禁地一战之后，我逃到了玄武国，千里跋涉，九死一生，只为给故人送葬。你不惜冒着得罪我的风险，也要请我出手杀了你的师祖，目的是什么？报仇吗？并不是，请陛下出手，只是为了曾经的一个承诺。我说过要替他送葬。说话要算数。好一个说话算话！你所说的半成把握，来自于荒古禁地中出现的一座青铜古殿吧？你不怕我借用那古殿下不祥的力量？我只寻找青铜古殿，确认一位消失故人的安全，仅此而已。你的要求让我无法拒绝。荒古禁地危险重重，能多一次机会我也不会放过。准备一下，明日出发。我的时间不多了。陛下，我那位师祖50年前就已经是化神圆满了，您真的有把握吗？荒古禁地的恐怖，化神圆满敢进吗？大前皇朝那样的国家我灭了2个，化神之上不敢做的事儿，我敢。您老人家应该会很惊讶吧？先生，你在看什么？看看曾经的故人而已。可是这里距离大前皇朝足足有3万里，先生能看得到他们吗？故人在心中，自然不需要用眼睛看。师兄，你怎么又来这儿了？你现在是不败道人，抵挡夜月国还要靠你。如果你出了问题怎么办？我只是个将死之人。师兄，你说长生大哥会回来吗？他当然会回来，因为他要给我收尸送葬。小师弟是个重承诺的人，如今我快死了，那就说明他快回来了。走吧，你肩上担子重。去见师父前，我有心里话要和他们说。至于夜月国禁闭的真相，你就断了念头吧。师父，一个好好的圣清观怎么就变成这样了？力量和寿元真的就比得上一切吗？和蔼的师祖为了力量害死了师父和师兄弟，这残酷的真相只能由我带进黄泉了。先生，夜月国的妖王被一个叫送葬人的神秘人杀了。您是大前皇朝的人，听过他的消息吗？我们防患于未然也是有必要的。说不定是个喜怒无常的杀人狂魔。杀人狂魔？送葬人我知道，他不会阻拦今天武国的。送葬人就是我的外号，我怎么不知道我喜怒无常还是杀人狂魔？先生，你怎么会是送葬人？我为什么不能是？别忘了我是卖棺材的，包办白事一条龙。想找出真相，需要直面本质。这件事我暂时不掺和，先去办些事，过段时间回来。先生，你要去哪儿？父皇，你为什么不拦住他？就不怕他跑了吗？而且，难道真没别的办法替您延长寿命了？你真的太像年轻时的我了。总认为生当作人杰，死亦为鬼雄。可是活了2000多年后，我变了。你认为父皇变得懦弱了，不敢直面死亡。当你看到石头化为尘埃，沧海变成平原，你会发现时间才是最大的敌人。你只知道直面死亡需要勇气，却不知道在知道死亡之后，依旧去追求长生，需要更大的勇气。若你坐到朕的位置上，你有那个勇气去追求长生吗？而臣没有这个勇气。哼，没有也是好事，至少你的未来是稳定的，将来一定要重用陈长生。可是陈长生对权力不感兴趣啊。这是你的事。小师弟，是你来了吗？三师兄，是我。我就知道你会来，因为你承诺过的事一定会做到。师兄，你马上就要死了，我还是赶快给你换寿衣吧。等你尸体变冷，那个时候换衣服很麻烦的。好
好你个臭小子！虽然我马上就要死了，但我这不是还没死吗？50年没见了，就不能让我和你说说话呀？三师兄，都到这个地步了，你别告诉我你还有什么执念没完成。你是知道我的，我这个人最怕麻烦，但是完成遗愿这种事儿，我可不是很擅长。放屁！你三师兄我是那种看不开的人吗？生前没能完成的事情，死后我也不会去麻烦任何人。我只不过想在临死前夸夸你，这样也不行吗？当然行了，三师兄的夸奖我可是很少听到呀。哼，夸奖你那是对你的鼓励，但你也不能太过骄傲。人生一世，草木一秋，任凭你生前如何叱咤风云，终究是免不了这几块木板。什么功法，什么神兵利器，都只不过是过往云烟。当初你用师傅的雷击木做棺材，我只以为你是孩子心性，可是现在我才明白，上清观当中唯有你看得最明白。伤感的话也说了，快让我看看你给我准备了什么样的棺材。师兄，我给你准备了一具上好的金丝楠木棺材，金丝楠木可保护尸体千年不腐，你摸摸。很好，不枉我白疼你一场。师祖的棺材你准备了吗？当然，千年雷击桃木，上面刻画了阵法，保证师祖永远不会诈尸。到时候和你们葬在一起，这样你们也能慢慢的和他讨论曾经的过往了。还是小师弟你想的妥当呀。师兄，这是我根据古法酿制的百花酒。在无量秘境的时候，我拉着远山，没有让他去和其他人争斗。为了不被骂，我这百花酒一部分准备交给师傅，希望他老人家手下留情，而另一部分则是准备贿赂你，让你给我说好话。可谁曾想，这坛百花酒你们时至今日才喝上。师傅师兄们，我还要去把师祖带来见你们呢，先走一步了。父皇，无量秘境已经在我们的掌控之中，现在只差羽化真人所占领的夜月国禁闭了。另外，天佛寺的人想求见父皇。夜月国禁闭为而不恭，天佛寺的那些人让他们等着。做事情要有始有终，这件事情因为陈长生而起，自然也要由他来结束。真是巧了，刚提到他就来了。陛下恕罪，长生去处理了一些私事，来迟了。你师祖被我困在了禁地当中，就等着你来给他送葬呢。不得不说，你那师祖还是有几分本事的。他的分身，朕居然花了2招才将其打爆。另外，你的故人好像知道你回来了，所以你是打算先去给你主祖送葬，还是先去见你的故人呢？当然是先去见故人了。我那师祖虽然在陛下眼里算不了什么，但我可不是他的对手。万一我那师祖临死反扑，我可受不了。所以我和陛下还是分兵行动的好。我就是欣赏你做事的这股稳妥劲儿。也罢，就给你的师祖留口气，让你们徒孙俩好好叙旧。这么猛的吗？修仙界可真危险，幸好我不喜欢打架。长生大哥，我就知道你一定会回来的。几十年没见，曾经的那个跟皮帽终于长大了。接下来你打算干什么？还能什么？当然是走自己的路呀。你还是要走？也不算是走吧，每个人都有自己该做的事情，也有独属于自己的归宿。我只是去我该去的地方，做我该做的事。为什么？麻烦已经解决了，上清观百废待兴。长生大哥，你难道就真的撒手不管了吗？长生，你要去哪儿？重建上清观，那是你的使命，不是我的。人与人的命是不一样的，有的人天生适合扎根在某处，有的人则适合四海为家。道门讲究一个缘字，我与诸位的缘分已尽，也是时候说再见了。小和尚，我和你认识的时间最久，我马上就要走了，你就不挽留一下？谁能留得住？我们是这片土地上的花草树木，而你却是短暂停留的鸟儿。鸟儿无论停留多久，始终是会飞走的。我早就算到有今天了。几十年过去了，佛法还是有长进的，继续努力，争取以后成为一代大师。
那边的事情结束了，我要去给某个故人收尸了。别看了，这家伙是不会因为某人停留下来的。另外，你在这50年里，天天叫嚣着要暴打陈长生，报复曾经他对你的羞辱。现如今人已经来了，你为什么不出手呢？我可以帮你啊，他其实不擅长打架的，我们2个联手有绝对的机会痛揍他一顿的。佛门讲究慈悲，你满口戾气，我看离入魔不远了。还能再见到他吗？不好说，但活得久一点，还是有机会的。或许从那年我的毛发被他染成黑色开始，我就已经深深记住了这个有意思的混蛋了吧。师祖，徒孙给你打造的这具棺材，你看怎么样？不错，看得出你很用心。上次你侥幸逃脱，我心中就一直有种隐约的不安，但我没想到你会回来的这么快，而且还请到了这么强的帮手。没办法，师祖你这么强，我一个人怎么能给你送葬呢？现在都到这个份上了，师祖能不能回答徒身几个问题？可以。无量秘境同样有青铜古殿，你为什么会跑到夜月国来布局？无量秘境下面镇压的东西被人灭了，所以我找到了夜月国。原来是这样呀，那我再问第2个问题，你杀了师傅他们，你后悔过吗？些许风霜罢了。好了。阻止这青铜古都殿下臣的反噬之力，竟然如此霸道，连我都感到十分吃力。陛下，研究这古殿可有收获？确实有一些，每座青铜古殿当中应该都有一个传送阵，而传送阵当中还蕴含着某种联系。至于具体什么联系，我也不太清楚。若是那座青铜古殿的传送阵还能用，说不定真的能进入荒古禁地。如此一来，我安全进入荒古禁地的把握起码多了2成。对了，这应该是你的东西，还给你吧。多谢陛下。陛下，百拜仙尊乃是2000年前的人物，陛下可否听说过他的名号？听说过，在我10岁的时候，我就听说过他的传闻了。只不过那时候他已经是2000年前的人物了。这石棺上面的文字是2000年前一个皇朝的文字，从我记事起就已经灭亡了一段时间。等等，左皇10岁的时候，百拜仙尊就已经是2000年前的人物了。陛下，既然4000年前百拜仙尊就存在了，那他的实力到底有多强？不清楚。只凭借一个虚影就能镇压住此处的和羽化真人和夜月国的所有高手，这种手段我做不到。若不是这青铜古殿镇压着，我也很想借用一下此处的力量。陛下，在下还要去给师祖安葬，就先行告退了。去吧，但是要快些。取走无量秘境的青铜古殿可花不了多少时间。快200年了，200年前我从未想过会离开大乾，也没想过会卷入这些大能的恩怨中。当时我只想安安静静的活着，做些有意思的事，让一个最不想修仙的人达到元婴境，真是世事无常。一段历程已经结束，再怎么惊心动魄，也已经是过去了。活着的人，永远都要向前看。陛下，硬闯荒古禁地这种事，在下恐怕不是很擅长，要不等一会儿您先进去。荒古禁壁中有另一座青铜古殿，你不进去怎么能看得到呢？道理是这么个道理，但我不擅长打架呀。硬闯荒古禁壁只有1次机会，你不跟在我身边，大概率是没有机会进去的。另外，青铜古殿的修复工作是你主持的，你如果不和我一起，你觉得我会放心吗？你倒是打得一手好算盘。念生是在青铜古殿传送当中消失的，我本想好好研究一下传送之间的关联，找寻线索，我真没别的意思啊。就算左皇放弃逆活一世的想法，为了念生，我自己也会想办法进去。若非如此，我早就溜之大营了，哪还会傻傻的留在这里？这里是传说中的荒古禁地，翻遍玄武国最古老的典籍，关于它的危险也找不到分毫具体描述，唯有简单的7个字：大恐怖，十死无生。这3尊傀儡倾尽了我玄武国全部资源打造，皆可敌化神期大能，防御力惊人。用来探路，
最为稳妥。看样子，荒古禁地并没有想象中的内隐。这汇聚100万人力量的绝世战阵，正是玄武国征战多年、百战不殆的终极底牌。这是什么级别的阵法？仅仅是看了一眼，神魂竟险些被反噬撕裂。破阵，杀！怎么可能？好恐怖的肉体！玄武国专修外体，炼体5层便可匹敌化神。当初左皇室羽化真人如蝼蚁，我猜他至少是第6境。没想到他全面爆发的实力，竟然已经彻底踏入了传说中的第7境。唉。 前来！破开了，居然真的被他破开了！左星河之所以能活下来，是荒古禁地中的禁忌存在故意留下的活口。他们要左星河活着回去，用他的嘴去警告世人：荒古禁地绝不可侵犯。
气的声音都没有，应该安全了吧？